好，各位，我们继续开会。今天是5月27号，我们总质询的第四天。今天第一位质询的议员是我们资本的常青树王飞龙议员，询答时间40分钟。好，谢谢主席。馆长，副馆长、秘书长哈，跟各位咱局处长哈，各位咱在新闻媒体咱在。小姐先生大家早。今天可能较轻松一些啦。这时间喔，这个议员喔，跟议员的咱这个期中考同款啦喔，这一定要讲的喔，不讲也不行啦喔。但是喔，首先我先跟馆长讲，就讲我直接建议的喔，希望咱馆长喔，多多喔加减啦，跟咱采纳一下喔，看咱跟咱这实现一下，我针对的是咱这個，咱台南县民吼，这个政府这个建设甲福利的问题吼，我无迄个什么房价无房价，我无迄个问题啦吼。只要吼，请馆长吼，甲我感谢一下吼，迄个对咱台东吼，你是迄个咱讲黄金馆长嘛吼，所以讲咱台南县民较肯定，但希望吼，佫较侪代志吼。嘛需要讲啊，搁来努力吼。首先呢，我来请问馆长吼，你对咱这个新政府吼，我昨看了这报纸这吼，头版这啊，这七八条我看，对咱以后对咱台东吼，卖讲中华民国啦吼，对咱台东有影响无？你要一段时间介绍一下，你看安怎？原我唔知道你即马讲个七八条是啥物意思？我等个新政府吼，即马来我直接先问你吼。好、哦，咱即马咱这个两岸关系吼，你即讲已经无会成九二共识嘛吼？九二共识以后，对岸吼，咱中国大陆是不是咱的台东的国民啊？这农业吼，这食客啦，这水果吼，这农产品有国别跟。以后会个应用到未？会个变收买未？咱采购无？这点你看安怎？其实，这是爱讲起来，这真正爱去问是爱去问阿强啊啦。应该不是问我啦。不过，我感觉当然有安尼。我即马是讲，你看就好啦。当然有安尼可能。我真看了这七八条，我看了拢戆因为这对因来讲是一个真简单都会使做的代志。对啊。伊卖对台湾买，伊就去对外口买，对别位买，安尼尔。其实这对因来讲，唔是你小睇，这足简单嘞。所以这我甲你买倒啊。我甲你买尔，我对别位买啊。所以咱嘛无唔对啊，咱我甲你买，那有啥物？无业本来就注意。所以讲吼，这点吼，咱农业单位吼，以后要较注意些个，吼，这几个月日啦，反正过三个月吼，反正新政府就过后悔啊，就过讲的就过无共啊啦吼。起码咱新冠三日三把火嘛，吼，第一礼拜就忽加这严重来啊，这吼我感觉对咱台东的农产品吼，一段时间吼，这半年来吼要注意点，可能半年后嘛，过几十万年吼。这三年吼，调整者，这无你咱当官民吼，种一寡吼，青菜加种一寡，无啊，迄边啊第一段的吼，当无啊，所以讲咱爱注意吼，改变这农业的这个，咱这设施吼，加咱这个生产的物件，感谢馆长吼，过来就是讲爱，我来讲一下，这个电的问题吼。一个可以和高山不和不延役了，对不对？时间到就要去掉啊！核四已经决定停止啊！嘛，我昨问个电力公司吼，伊讲可以和是决定要停，迄无会讲吼，要停啊！但核三呢，时间剩六年到七年尔，这六七年以后嘛停了，咱的电表再来。这嘛该注意的，火力发电厂嘛无嘛未使，水电咱无当无水利
袂好嘛。啊，所以讲这吼、哦、馆长啊，迄阵你无做馆长啊，但是吼、哦，你卖现什么馆长来讲，嘛无电变啊处理。迄、那个电价是一定会大幅的调升，我家己的看法啦吼。你的供应量无遐侪时，你就是用较悬的电价啊，真正互百姓会拢会在落实节约用电。即马电遐俗，啊，大家伫宣导讲节约用电，节约用电，效果有限啊。你啊电，互你贵一杯两杯，去你的时阵，大家都有感觉。啊！迄阵就真正爱节约用电啦。我想这毋是咱家己伫遐伫讲吼，因为你伫看欧洲的例就是拢安尼嘛。遐像德国，伊伫行这个绿色能源的替代能源的，这行遐久啊，迄电那咱甲咱迄不难背啊。啊！日本的迄个福岛核灾了，核电厂关起来讲不爱用，结果过无偌久冻袂了，讲安尼电无够伤贵，嘛是阁开始用。所以停核电是大家拢希望的代志，不过你要遮个无生产的电要对对来补，啊，是不是可行？哦，有法度提供价格又低又安全，啊，又不会污染环境的，哦，啊，又可以永续的，安尼目标要做会到，迄是。要经过很多的努力啦，还不是讲欢喜画画来就会使啊。这样、哦，这电哦，我甲看看哦，以后问题会出个一问题，反正过来个费用到顶个点六七位啊吼。这就是讲哦，对咱以后继续变这个咱台湾哦，嘛大汉拢无爱。无啦，你无你电啊，无够，无稳定，气压嘛走啊。走啊！哎，企业嘛，无多钱，无电嘛，小起来吼，大行都无，对岸嘛无爱咱，啊，咱个财团嘛去走，啊，唔代表啊，这是讲对咱哦，虽然是国家的代志，咱台湾关了，只吼结果嘛影响到啦吼，哦，啊，咱台湾还佫较袂烦恼啦，都是较烦恼啦，这是咱看讲看到咱看较袂过咱尔啦吼，啊，过来就是咱这个。这个车票讲什么发动力加 S， 哦，实际用那个名的车，爱人身份证买票啊。哎，嘛，迄老岁人拢啊拜托别人就，伊嘛不要买票，啊嘛无方便买票，啊拢拜托买票，啊这边喏，促销吗？车票啦，车票，拢老岁啊吼，平时都拢拜托来买啊。啊！伊心情暗落，就心情去拜托去遐买票。啊，拢个心情啊。我嘛唔知影伊迄配套是安那想哦。我嘛是敢那看到标题讲要安尼推动吼。哦，不要紧，这吼，这现在我再问下咱个管理处的吼，现在我再问伊，伊可能较了解啦。是。伊迄带动观光，伊较了解吼。啊，佫一点是讲，咱这个，哦。咱基本的落区吼，这个这条药区这啊，已经到你的管理已经六，我已经是六个馆长了嘛，三十年超过了吼。对。哦、就招生到即卖。差不多三十年。哦，招生的迄、那个第一个陈建年、徐庆元、方立珍到你吼。嗯。哎、啊，有阵迄一点钟还袂讲啦吼，啊，到你已经第六个啊。已经来关了，到这，一片渺茫吼，规片。我伫你的这个，咱这施政报告这简报大纲内底吼，它并无并未当你这个接地和这个建设的代志。这块吼，伫我们地区是270几家，这对咱台东吼是真大一个建设。啊，这关你嘛？你有对阮基本这接地河这吼、哦，嗯，诶，较早名，即个什么名哈？那个处长嘛，较早是资本接地河，啊，即卖什么什么？对，叫做资本综合游乐。综合游乐区啊，吼，改名，把你写者。啊，这个吼、哦，关长啊，对这资本综合游乐区吼，这个
开发。咱即个是毋是讲已经讲小讲各各样是安怎？各样嘛？甲局方报告。甲这你有这公司这？是咱，毋是咱甲，毋是咱甲人告啦吼，是即间这你的公司国际法院提出一个诉讼，就是讲伊过去。这是三十年前甲台东县政府签的迄个合约，伊认为还阁有效啦，啊，伊要叫法院来认定讲，较早一开始甲县政府签迄个合约，甲即卖还阁有效率就对了，啊，可能伊感觉讲即卖这个台东的发展无共款啊，那这张合约，法院讲还阁有效，这张合约还阁有淡薄价值啦，啊，我认为是安尼啦，所以就去提这个诉讼，啊，咱即卖一审是。是咱赢，咱赢意思是讲，法院是认定讲，这个合约已经无法律的效力啊，无效啦吼。啊，但是对方确实有上诉，哦，对方搁上诉啦，即马上诉去二审，哦，所以这个官司要你这个诉讼要你进行当中。这个官司可能还够拖，正拖呢，要搁你进行当中。不过吼，不过阮对。资本综合娱乐区的看法就是讲，无可能讲咱因为迄个诉讼要拖老久，咱唔知影。但是伫县政府的立场，县政府是认为讲，这个合约早都已经无效啊。当初市建员馆长就是认为这个合约无效，唔使阁另外去招商，阁去招一个迄个叫做国统的，啊国统入来了。买啊，可能这间嘛是袂使，嘛是国甲国统佫拍一个官司啊，县政府赢，哦，啊一直较紧嘛，所以那徛伫县政府的立场，应该讲是这个对市建员的县政府时阵都认为甲捷地尔已经无效啊，伊只会去另外找国统嘛，哦，所以咱这个立场是一致的啦，吼，啊那么所以嘛无可能讲因为即马突然间这个捷地尔佫走出来甲咱。拍这个官司，咱都下咧了等。阮对这个200几公顷吼，我那有一个初步的迄个构想吼，就是讲将来咱安那好好来利用吼开发这个土地。不过这个牵涉到的层面嘛真多，因为内底还佫有一挂是当初甲中央这个。搬用过来的土地，内底有官有地嘛，有中央搬用来。啊，中央当初搬用来是不是依据公款，就要跟这里合作开发？结果这个案无成啊，所以这个中央搬用来的土地，当初的理由已经不存在啊。所以即马是不是会使搁甲对方继续搁用这个土地，还是讲爱搁甲因参详？包括这个土地的代志，也拢搁阿伫厘清哦。不过阮是有一个初步的想法规划，我感觉讲即马。要阁找安尼一个遐完整的土地是真正无简单，莫讲台东无简单，专供嘛无简单哦。啊，伊的地理位置嘛足水的吼、哦，所以这个安那好好甲发展做台东一个，会使真正带动咱台东下一步的发展欢迎哦。啊，互咱台东较国际化，拢总是一个真重要的基地哦。这部分我即马已经请副馆长啊专责伫进行这个工作。这个吼、哦，感谢观众吼，介详细说明吼、哦。谢谢。啊，即摆是安那，伫阮地区，人大家一直讲，即块地放伫遐用，啊，即摆这路口是遐杂草啦，迄吼、哦，看你即摆什么人嘛无人知影，一路草拢无整理吼、哦，啊，阮即摆阁在组织，阮伫社区一个迄个社区开会吼，即社区会议，较常民众反映。讲伫做这边的吼，拢变成拢一寡暗时一寡囡仔拢伫做歹代志囡仔，食毒的啦，过来啊，后变变着先讲，若是去拍打，啥物咱唔知影啦。地方歹做嘛做记录吼，讲有人伫遐去伫遐拍啥物事，咱无管，咱唔知咱袂当讲，遐有呛声吼，若是拍打啥物咱唔知啦吼，啊这吼。希望讲咱这做按照整理一下呢吼，无啦，现在就靠个太过烂路，就都紧都帮这，啊嘛过到药库内底遐吼，迄咱就无话讲，啊就这路口这阵吼，为着民众有在出入所在吼，希望讲伫这个大门口内底迄大门，
的所在吼，啊，甲整理清净，民众拢伫出入，啊，杂草丛生吼，这个民众的啊，甲一寡人的出入，民众的几个户暗些出入吼，这个安全，啊，臭当然，你叫民众应该本是无可能嘛，所以讲咱环境嘛有责任，迄地是咱的，吼、哦，咱哩爱去整理一下呢吼，啊，这拜托管理吼。咱主题，搁一点就是讲，这个基本那个湿地，人只敢在讲，还在讲是湿地。其实吼，一贯所在，那是一个积水区，那唔正，那无出泉，那地未出泉嘛，那是积水区嘛。所以讲，即个人拢去讲，赏鸟协会讲，一定要保护。你去赏鸟不要紧，这个鸟啊吼，卖甲拍，这是活灵吼，森林啊，你有生命问题，你爱甲。哎，袂使甲拍是闲啊！但是你要讲做保护区，像要清理保护区，我只先拜托管理吼，在你在任内底，你的权内底，迄块地拜托你唔好甲准做恁保护区什么湿地吼，安尼以后对这里的开发吼，以后保护的到底，包括这里都根本一步无去啊，啊就这块地就报销去啊，后摆就肯定在发走，起码肯定在讲去抓偌济呢。啊，所以讲有人民众建议吼，叫这囡仔以后才注意，高中生啊，迄个高中生，莫去遐在做什么，日时有迄个什么在，安尼气弹吼，气弹遐，去在做气弹遐个，在训练吼，但是相对有人讲，迄蛇偌济呢？迄蛇拢毒蛇遐。后所现所啦吼，凡是成牛甲花吼，遐作些作恶作，啊，你个草啊，恁两个呢吼，伫个恁两个吼，爱注意，迄点个所在嘛，是甲真正去蛇咬着吼，遐恶作，所以讲这爱少吼，跟劝导啦，唔讲本质啦，我叫摩皮啊吼，加强劝导一下，摩皮啊做迄个气氛的这个训练，这观念该做，啊，这個、师弟这吼、個，伊隔壁是农民啦。哎，大水来，拢甲农民的水果，拢甲淹没淹死。迄农民咧，伊都咪一直建议啊，讲啊，阮这水果淹死，不要紧，啊，人看鸟就会使。哦，你关心管理处家吼，你有去采一摆，讲禁止什么关心？哎，禁止是爱写文掉，你讲关心袂使入来，这是对。但是讲农民这边，为伊使关心在西北要做伊工作，安尼讲就去禁止安尼吼。这点我拜托你哦，你要甲处地爱看看哦，然后当容易做一工为恁来过节，照顾过节，这吼、哦、这点吼、哦，这爱你来体谅农民的辛苦。我知影，你若是需要，你若要讲是伊要农作的部分哦，我是袂禁止的。这吼、哦，莫讲哦，禁止怪兽都为了去到，我袂使。啊，农民吼、哦，伊的这物件也够好哦，这点对农民哦，啊，农民大概都在面。啊，那做农，那田野讲的，那做业较歹做呢。人民讲做啥消息员，这句吼足歹听的，大行都无法度。所以讲，哦，啊，这拜托吼，咱的管理者啊，管理吼，哦，管理请坐哈，谢谢。谢谢。啊，请坐。过来，我来请问吼，咱这个建设处置呢？哦，阮这营啊，生意上好诶。欢迎阿叔。首先呢。我这请问吼，是这基本吼，咱这个火车头吼，嘿，在那个基本这火车头这，早期的时吼，伫六七年前，嗯，啊，迄阵你也无做，是王一芳的时，嘿，做书记的时，伊有就甲手下计划讲一条路，为大量时代位啊吼，甲云南路口呀，迄是路口呀。透到迄个台湾大学，这个伊这边铁路下卡这条这样吼，台湾大学在迄条直接透到这个过铁路，过铁路。我因为咱只去是过铁路，是讲迄、那个是台湾大学边啊遐。哎，即马迄条出不有点咱无管伊啦。哎，是讲在以后要接迄个台湾大学透到咱个史博馆这条吼。遐无叫一条对无？啊，迄条佫透过台北迄条，较早进前迄个在过二家溪啦，过二家溪啦，过二家溪，啊，遐嘛一条计划吼，是无迄条吼？迄条的时阵，二家溪条
啊，过这条咯，过过过，从台下到基本这条啦。嗯。这条，恁也未计划吼，但有一个破名，有较早我捌上过，恁画一条。我知影，我知影。我同意知啦吼。这条希望讲你甲列入吼，配合以后咱史博馆这条嘛过到遐，遐以后拜吼，我到我顶面下，因为基本当台下吼。人数即款目前头，到学生过老师后，以后头一万人嘛，哦，当地人卖讲啦，一人出入，拢搁靠到位台高线出来吼、哦，要坐火车，较远，啊，搁较危险，红车恁搁坐吼。我希望讲，迄条嘛，管业开开，对咱的观光，算观光路线吼、哦，以后随我管透过台台台台台到基本就透过哦，迄、那个。哦，咱这头发地方很热闲的吼，啊，甲顶火车路，这交通这几车较方便。这条吼、哦，咱出的嘛，我希望你吼、哦，这条你会当先甲都是叫伊甲路线甲围起来无？这个部分因为遐有牵涉到，我特贵的，你即么王爷即么讲到两条咯吼，头一条伫基本大厦这个部分吼、哦，当初是县政府拍算伫要做迄、那个。针对台东大学做迄、那个、迄、那个都市计划，都市上尾啊，台东大学就针对国政府的土地的部分去设立吼，所以就针对学校用地的部分去规划，因摕到的土地去规划大学，所以就无行都市计划迄个的定数啦吼。所以这条你讲拄只迄个台东大学通基本这条路就变作就无去啊。好、哦，即马就算无去啦。啊，你另外讲迄、那个体中到台东大学这条吼、哦，我那叫做二四六号延伸道路啦。目前有这个案，啊，我拢继续在争取当中。我知迄个案，这条我知道，我因为是讲建议你，台东大以后你透过台东大嘛，一定要透过地方为运作做出去嘛，为大家做出去嘛。所以讲这条吼，这个连贯吼一串连贯的道路。希望讲咱只以后吼，我继续来努力。恁来个拍拼者，是，快点个完成无？迄、那个处长啊，这点完成你嘛是公务迄个先输一件吼，大件啦吼。啊，希望你吼，敢、哦、对基本人吼，即对基本对当代为迄个区域发展有帮助啦。当代嘛一直在拜托讲，快点迄条管业开一开无？吼、哦，开一开对当代迄个囡仔以后骑车吼。哦，我只咁咧超吼，拢到咧大高山遮超吼足济，希望讲后壁迄条就近好近咧呢，哦，啊车辆较少，较无虾米外车啦。对。以后嘛可以乘到游览车甲遐囡仔出去尔，即安全就差较济。这条吼，希望咱出边吼，加强一下好无？好。来，啊，过来我问你吼，是，咱这个顶回我有甲你讲个，咱这基本这个。污水这吼、哦，是啊，基本咧第二期这，第一期做啊真好吼，啊第二期的差不多当时当做。我即马开始咧设计，设计，嘿，啊设计差不多，设计了。差不多明年初就会使发包来时间嘿。哇，这嘛做起来吼、哦，对咱基本地区吼，这环境卫生是做好，搁一点是安怎呢？嗯，迄、那个咱的污水厂吼、哦，我希望建议吼，我顶回就甲你讲过，这污水厂吼，你像咱的爱甲设计者呐，厝顶爱甲做厝顶盖起来，啊无日头咧晒吼，就是讲啊，对咱这个伊这污水底下放铺到底下吼，日头咧晒，风吹吼，啊日晒落雨呢吼，这个臭味以后会发生，目前是还不要紧啦，那以后等臭味我面上咧抗议吼。我当地议员都隔壁厝边人，我你若吹南风，加减有影响。啊，但是上好是那个小家厝顶个盖起来哦，都卖。这爱我编预算哦，这个加做下呢。好，这部分我再来处理。哦，这部分哦，啊，拜托你来拍平这个。哦，啊这无吼、哦，这吼、哦、对那个平常以后，你可做先做好。人后壁要继续安怎做？我这基本算市园区嘛，嘛做了好，人大家要顺较顺心哦。啊，是讲我直接吼向过咱只大家公民讲，污水处理厂一定爱做。
做到你将来要做好，意见足济，做好你就知影讲，这个污水处理处理怎嘛？这个、污水处理了足好个，哦，咱内底物件有啥物？那个防虫啦，防虫啦，啊啥嘛？啊是，在咱洗碗底下，在水中走无，然后直接哦，就迄个处理处理上去，哦，啊这环保局嘛，较免开单开啊济啦，啊这。啊，这拜托你了。好，这我能陪，我能。啊，过来哈，过来就是咱这个。啊，你写字。啊，谢谢。来，那个教育处。院长。这次哈，咱台东这前中院哈是办了真好。哎，我所在啊，有证件无证件，我唔知啊。咱呢？金牌有几面对啊？总奖牌数是64面呐、啊。啊，那银牌几人嘛？哎，啊，那个铜牌18嘛。是。哦，我这是较无正确，恁会较知啊。但是我注重这金牌哦。台东有这个有几面金牌哦，对咱台东这个教育咱这体育哈，是了真成功哈、哦。啊，我说实属所在。咱处长嘛，较辛苦啦。这个短时间内底，啊，球迷嘛，无讲安怎讲较充足。你我都发动到讲，咱这个办了真好呢。啊，咱馆长吼，伊嘛这个咱去争取较侪钱，甲咱这体育局争取较好。馆长啊，我想请教一下吼，迄、那个咱这個体育局吼，这个办了真好，这前场办了真好。啊，咱首先吼，我所在我嘛几当个主委吼。是啊，看看咱这段时间内底吼，我讲咱的处长跟咱体办技术办体或者人员哦，咱好好爱甲感谢一下，真正办了大概认真。我去几多抓吼，安尼去有去看，我是无表明啊，去有咧甲偷看者吼，啊，真正真好，哦，包括机动啊，伊就在柔道啦吼。甲原报告机动的现场，我嘛去看两届呢。我拢有去，你走我就到，你走我到，我知影。哦。你即个看一下，就金牌，金牛个牌。张俊生啊，哎呀，年底不了。哎，他都也无掉，我所在。哦，啊，第二迄个吼，就破全记录的时阵，我有伫在场，颁奖嘛，我知影吼。所以讲，甲是咱台湾这个体育吼，你讲体育本来袂歹，哦啊。我只要表示，感恩在教育处，咱在有功能人吼、哦，感谢一下吼、哦。谢谢。啊，过来就以后拜托咱馆长吼，阮基本的这个集中馆吼、哦，是每年都起好啊。是。要组织开个全国原件是。哦，然后嘛，这嘛是你的功劳，你去争取来。无啦，哎。所以讲，哎，嘛感谢你啦吼、哦。啊，等于去了，我希望讲咱的教育处家吼、哦，以后咱这在这软体的一挂设备吼、哦。咱教育家哦，爱来加强，因为咱要培养一个选手吼、哦，一定爱伫遐遮大拢爱伫遐吼，因为这国中生无去外口，嘛去外口拢去外口，惊学歹。你学伫咱这个校舍内底，哦，只是话伊遐无遮无大吼，啊，个训练，咱老师管得好安尼吼，对这囡仔吼，第一安全啦，啊，第二嘛较专心伫遐。啊，免烦恼这，免烦恼那个大吼，啊，这个专心来训练呢，以后要摕金牌吼、哦，这个靠机会啦，吼、哦，啊，咱拜托咱馆长，以后集中去到咱这软件这个设备哦，啊，教出家吼，尽量你也无费，无够钱，甲馆长讲一下哈。啊，报告员，我老无搞这九议员做会啦。哦，咱家来合作了，哎，谢谢啊，那个一点吼。管理下集下集，谢谢。处长嘛，阮基本吼、哦，这届这吼、哦，校长这个，过老久退休啊？8月1号退休。哎对啊、哦。哎，伊、啊、过去伊做事，咱也卖阁讲啊吼。过两个月就要两三个月就退休啊吼。啊，好啊，平安找就好啦吼、哦。啊。一往不咎，咱卖插伊哈。谢谢议员。我讲哦，来拜托咱这个处长哦，
卖卖讲，但建设的我顶面讲吼，咱资本呢，我顶有接接触，咱的这个一个雨天集合场这吼，哎，是不是会当吼？你来变经费啊，来接触经费，把这个下底这个篮球场呀，去一间较大型的这个雨天集合场，下当个社区吼，所以开个嘛，一直要求讲，反正好下当起起了吼，安尼个低温地区吼。把这个大型活动，包括艺术啦吼，卖讲基本地区无遐大型的餐厅嘛，啊，落雨都要办活动都，哦，这办些艺术吼，办多就烦恼啊，啊，甲咱的什么运动较大型运动拢无着数，我是讲安尼，这大型只要场嘛起来了的，可能会对咱基本地区啊，佮伫国小的吼，这个发展吼。也看我呢，出去看完了。好、哦，跟议员报告哈、哦，下个礼拜一早上我就请体健科的同仁到资本国小去做现场的会刊，在评估它的可行性，我们报那个体育署来争取。那个是风雨球场嘛、啊？风雨球场。哎，哦，啊这吼、哦，啊起也起大型的，较早各种的，伊地形关系，土地所在限制，一下子篮球场看尔。人去了一路，遐囡仔吼，我总怀疑讲因日头热，也是学吼，因有说遐运动，啊无吼，拢无什么所在运动吼。若即摆，你也所在即摆天气吼，一年比一年较热啦。嗯。即摆较早讲到三十度就惊死人，即摆较侪拢三十四五度，反正我明年反正才三十六七度啊。所以讲哦，这个雨天这个集合场吼，这运动场这样。这啊，关键来处理，好囡仔吼，即摆教育的问题你无看，这囡仔服装党拢，即摆老师真歹做呢。我即摆观察这样，这囡仔吼去校服装不整啊，仪容不整，学校袂再甲处分。这我感觉这吼，写嘛教歹吼，啊系啊，以后这教育唔免迄大。出到社会，那边我都唔知啊。所以讲哦，对这个政策哦，我较上心哦。反正这个新政府这个政策哦，改无好，囡仔嘛改无好，讲大汉偌好都骗人个啦，结果拢会歹，一定会歹。所以讲，咱教师哦，哦嘛结果爱，所以顶面你讲叫你开放，你嘛是爱较严一寡，啊结果嘛教育做好，啊无吼。教育不好，害着人歧视吼，啊，这无解无好啦。啊，我希望讲就是讲呐，囡仔较照顾，吼、哦，较管得好严，啊，但伊生活伊学习的所在教室啦，啊，教伊这个吼运、哦、动的所在，恁个照顾好，热天嘛还好，热嘛放心，咱一天这样做好，这对咱啊咱的这子弟教育吼、哦、这個。身体问题吼，卖凡是这样一头人吼，真正真厉害。伊办公咱处长吼，管敢完成好无？管敢争取这条钱来。好，耶，这个我会努力，会尽量争取到让资本国小的风雨球场能够盖得起来。啊，这样哦，拜托你了哈。好，谢谢议员，谢谢。农委处，处长，我知。是。我拄只吼，甲管处会不会探讨过吼？咱这個台东县的这农产品有几项是出大量的，你知无？上大量的是咱的凤梨世家。人讲是13,000吨吼，计小差不多八亿了吼，其实差不多超过12亿。哦，迄是迄贸易商吼、哦，伊咧补遐开。今年正月到四月到这段时间，算讲无影响。这段时间算起来偏旧年搁较济，旧年是正月到四月差不多9,000吨，今年正月到四月超过。我时间嘛无够闲咧。啊，但是你讲，一百天以后会影响袂影响，我都唔知啊嘿，因为起码有可能吼、哦，上紧的。上紧的，咱正常10月，但是咱这不是正常啊，正常是12月啦。啊，但是这段时间，因为咱即马普通出的是贸易商嘛，吼，几个较大组的，啊，搁一几个较细安尼吼，因你甲咱这边咧用嘛，
所以即马目前来讲，可能要看这一百天的变化。那到八月以后，大概对咱看出讲是毋是影响到年底的代志。即马目前来讲，即马讲个想唔早，即马目前个未知数嘿。我讲这样，你做处长的人是对以后咱的农产品嘛修成了，这运输啊，这销售问题，你有责任爱来注意的哈。所以我最近嘛，你想讲安那用啊，咱用来研究这个问题，所以我头拄来讲个时间点，我都袂记哦。好啦，啊，搁一点就是讲咧，是，我伫当年之前，接触的时候，我嘛甲伊请教过吼。咱这碳管理者吼，咱这浓度吼，管理嘛，快点，我搁借几分钟进来。迄个，你嘛吼，咱看这政策了，咱台东全民吼，家己爱去开保障，爱开。来照顾家己一下，咱这财政官，咱的农业处去年编这个预算哦，农业征收才编1000万，农议员提案，卖讲农民，你也是恁啦，人征你要爱乡镇公所要爱，1000万敢那议员要讨的都无半条啊，所以讲这1000万哦，以后吼，甲咱当官民，趁你即摆还阁在这边生哦。咱咱在台湾国民哦，甲过好，明年今年免讲啊，明年预算哦，是不是咱啊加一寡吼？哦，加几千万啊！啊，咱恢复咱个过去的农业处，人个拢有征收，啊，无农民的运输吼，真正农民哦，收成少，运输搁艰苦，安尼这吼对农民哦，较辛苦吼，一点咱的啥决定哦？好，咁到三公，伊也变过吼，你别你卖个台钓，安尼会使无？甲议员报告吼，这农路吼，自我做管理以来吼，咱编制收农路的，拢真正已经拢算亿啊啦，吼，拢超过啊。但是，永远都做无够啦，吼。啊，即马今年预算伫编的时阵，就是感觉已经编未出来啊，吼。咱其他一定爱开的。会遐经费吼，啊，佫无啊多，佫一直去负债吼，所以才会讲啊，无这部分先减。啊，你即马安尼反映，阮明年变的时阵，阮才过来努力看卖啊。明年吼，我真正其实这样呢吼，这样呢减落来，我嘛知影，变作咱变作去做歹人，吼，吐拢吐无。啊，事实上。大家嘛想要做好人，我知咱台东县政府吼，就是有困难，真正有困难。这个预算啊，这钱少我是知啦，但是农民吼，你讲啊，恁较侪钱在咧开啊，啊，反正农民啊，讨一项物件，做一个路，收一个路的，吼，收一路啊，就拢无，这吼，对咱这农民吼，台东是农业县嘛，啊，这农民吼，这个农路征收吼，这一定要较注意的，搁一点就是讲嘞，搁一个迄个咱的。已经几年无做最低的处长，这细水处朋友，你让你做啊？当然要做，你都无边境要做，你都讲。我议员，你签了都有啊？嘿，议员签，你这个，迄农民就是恁讲的，我迄农民害死。伊讲听讲，你讲议员签都有，我讲管理签较大条啦，对无？议员那有，议员签爱去找管理签，所以讲哦，咱这细水池哦，对咱农民哦，这个农产品的这个收成。真正足重要，啊，搁来啥物呢？伫山坡地区吼，有一个水库在底下吼，对消防安全嘛较重要。搁一个人个，迄个烧拢靠啥？那么过靠个水库来放水落来，啊，伫遐喷水拍花，啊，无那有啥物？搁一个，你恁看袂到个尔，即对即个拢水库啊，都有消防在搞，拜托安怎呢？我是毋是伫个山坡山中路边吼？做一块大块的水库啦，阮的车嘛去到遐吼，有当车去到爬袂起去啊，去到搁倒来，搁再当水渠道烧了去啊。是讲山顶做一消防区，我认为是唔免安尼啦。农民吼嘛较侪，我困难好因吼，嘛爱泡下水因较侪个叫，因咧一个月起码100栋嘛。啊，像三毛山顶是较侪困难，较侪山顶遐足侪拢无，你像温泉这边就较弱，电脑嘛较少。所以讲，解决所在要欠水库啦。啊，农民即马一年即个产品哦，嘛无水钱，那容易收成啊啦。吼，安尼吼，以上你下次谢谢，拜托你啦。
哦，我时间到吼，啊，以后咱厝啊吼，甲一个基础，甲一个吼，啊，厝啊再来讲恁啦吼，我厝啊再拜托恁，好，以上谢谢，谢谢，谢谢。好，谢谢王飞龙议员，我们六月二号还有一点时间，也在登记哈。我们今天，接下来下一位登记质询的是长滨高美珠议员，我们也欢迎高议员的乡亲由新昌社区发展协会的理事长，东河长滨社区发展协会的各位好朋友，欢迎您来到台东县议会。我们接下来请高美珠议员质询，询答时间40分钟。大会主席，我们秘书长、县长、副县长、秘书长，各级处室的局长跟处长，先生媒体，还有远从那么远的地方，我长滨成功跟东河乡的乡亲，大家好。在我执行前呢，县长真的很谢谢你把台东的能见度提高，尤其是我们这次全运会也在这里办，我们大专院校的运动会也在这里办，还有我们的公务人员的运动会也都办得非常成功，也谢谢大家的这么努力，也谢谢警察局长王局长，你带领的所有这么辛苦的团队，我们的警察同仁，谢谢你们让我们的治安跟行车安全都保持得很平安哦。在我执行之前呢，我在这里，县长，我只有三个议题，第一个是教育，第二个是文化观光，第三个是医疗。在这里呢，在我执行前，我们先看一段影片。谢谢大家这么很安静的去看这一段影片。我想请教一下县长，县长，我记得在你任内里面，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台东县是棒球县哦，在你任内里面，你成立了一个奇力城棒队，这个对我们来说是一大福音。那很多的学校的学生呢，一直很向往当一个很好的国手，或是他未来的展望，我在球界里面能够崭露头角。首先呢，我要谢谢我们的教育处长，在上期的会议里面，我只跟你说提醒了，要不要成立我们长滨的棒球队？你说可以，谢谢你们的促成。可是县长，处长你先坐。县长，我们都知道，除了我们教育里面德智体群美，体育算是德智体群美里面的一环。那我们很清楚，
你既然把成棒留在这里的时候，很多我们国小生他想在这个学校积极经历有一个很好的地方可以运动，但可是我们所有的棒球界里面很多让我很难过的地方，就是说明明我们可以在所有的台东县里面每一个学校都可以把棒球当成一种遍地开花，每个学校都可以成立这样的棒球，可是有些人呢就把所有里面其他的球员球队的精英呢把他拉到自己另外一个球队，那其他的球队怎么办？其实我们发展棒球应该照到的来讲是在这里，比如说国小在我们台东，国中也在我们台东，高中也在我们台东，大学也应该留在我们台东，把我们所有的精英应该都放在台东。县长你认为呢？是，议员，谢谢你关心这个台东棒球的发展啊。我之所以在上任之后会努力去促成台东有一支甲组的成棒哈，那现在接着下来又促成台东大学也有一支大学的棒球队啊，台东是很难得有五级棒球，最主要的目的就是希望棒球运动可以真正在台东市可以从小学一直让他们有一个目标，到念大学都还可以留在这里，如果还有意愿把它当做一个职业，那至少你还有一个成棒哦，可能可以去，那这个对整个地方的棒球运动的发展应该是很有帮助的，这个都是我们的目标。至于选手这些打棒球的孩子他到底是要留在台东还是要被外县市挖角挖走，或者甚至于说他要留在长滨还是要他要到东河或者到台东来打，那个部分真的是属于孩子跟家长自己的自由，我们也没有办法用法律来规定说你非得因为你是长滨的孩子你非得留在长滨，因为你是台东的所以高雄来挖角你不能过去，其实我们在这一点上面我们只能想办法把自己的条件弄得更好一点，当他在考虑要被挖到别的地方去的时候，他觉得说留在台东还是有好处的哦，我觉得我们只能把自己的本身的条件不断的充实提升，那希望孩子可以或者家长可以做更好的选择。过去我们台东有一些孩子被挖到外县市去，我也觉得很可惜，那我们去问那外县市挖角的不只针对孩子去给他营养金啊，给他什么补贴啊，各方面他是连爸爸妈妈的工作都安排，连你爸爸的工作我都帮你找好了。那以前我们台东说实在的，以前的台东没什么就业的机会的时候，你没有办法阻止人家这样过去。那现在台东不一样啊，现在台东有很多的就业机会，你不见得一定要到外县市才有工作嘛。我们台东反而很多工作找不到人来做嘛。所以像这种情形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比较有可以跟人家竞争的这样的筹码跟条件。那我也期待台东的孩子可以多考虑留在我们这里。但是当他还是选择出去的时候，其实我们会怎么样？我们会给他祝福，我们会希望，我们会祝福他，那希望他即便到外地去，他如果能够发展得更好，我们永远还是当他是我们台东的孩子。那当他哪一天在棒球界在其他的领域里面发展得很好的时候，其实我们还是以他为荣。我觉得我们一方面希望他们留下来，可是另外一方面我觉得我们也不用那么狭隘的地域的观念只要孩子发展得好，他在哪里发展我们都祝福他。我这个是我的看法了对不起。当然县长，我的意思讲说，既然是我们是身为台东的一份子，那很多的时候是不是我们的选手尽量留在我们台东，让我们的棒球发光发热，不管你是在哪一个地方也都一样，如果是在台东是最好，让我们台东呢的棒球界在国际上在国外上都可以让他们知道说台东有一个很好的棒球，我们尤其我们是红叶杯在我们这里出生，对不对？是。那从以前现在为什么很多人都把红叶杯当指标，
那可见我们台东是可以做的。希望我跟县长还有我们处长还有所有的教练团，我们可以一起努力，为台东的棒球可以打拼吗？是，议员，我觉得我们这样的目标我们是一致的啊，我们希望努力把能够把台东的孩子自己留下来啊，在台东发展，这个是我们的目标。我只有一个建议，就是说现有的状况之下，比如说你是小学生或是国中生，尽量把学生都留在台东是可行的。是。好，县长，谢谢你这样的鼓励。那县长，我再问你一件问题啊，因为学校校长的聘用资格我们都很清楚。那上回我也跟教育处长提到这件事情，是不是校长在媒体上发生很多的事情，比如说我们不讲他私生活好了，在学校营养午餐的收取回扣，还是各项，因为很多嘛，就是他的个人的品格的问题，那是不是也要纳入到我们在聘用这个校长的时候，也要把校长的个人的品格纳入为一种考试的方式？校长你认为县长你认为呢？当然是这样哈、哦。如果我们在校长的遴选的时候，在那个时候就已经知道他有触犯相关的法律或者是规定或者是他有一些可能有一些私德的这个品德的上面操守上面的这些问题的时候，我们当然就这个会在评选的过程就已经会把它这个纳入考量，或甚至于就直接排除。那如果在那个时候并没有这种现象，因为多半有一些初任校长，他过去还不是校长嘛，他只是现在这个刚刚考上啊，那后面才发生到真的去担任校长才发生这样的时候，那当然也有相关的程序、相关的规定，我们要依据那个来办理。我想对校长啊，校长是教育的一个重要的，也是一校之长，重要的位置，所以个人的品格也要很重要。他本身应该是要担任一个典范。是。他如果说有犯了这样的，像议员讲的这样的事情的时候，我觉得他就已经不适任担任校长了。那当然我们会做适当的处理。谢谢县长。那我请问一下教育处长，县长你先请坐。教育处长，我听说学校是不是三位以下不成班，有这样的事情吗？有这个规定。有这个规定。那势必说三位以下不成班，如果我们东海岸绝大部分都是原住民的学生哦，如果三位不成班的时候，这个班级可能要必须到别的学校来去授课吗？是，就以他最临近的学校先到那个地方去跟同年级的一年级的孩子啊一起学习。报告议员，我们这个主要还是考虑到哈、啊，怎么样的课程跟教学还有人数上的一个比例啊，是最适合孩子学习，这是我们在设计这个制度的时候我们最初衷的一个想法。不过教育处长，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是不是间接到影响到我们学校，就是说会被财校合并，就直接间接会影响到这个学校。我有一个建议，比较德高国小，我们是不是在现有很少的学生里面，我们是不是可以让它产生是一个有特色的学校？我们应该是朝向这样子的动作才对啊，不是说三位以下裁班之后就并校，这个学校不成立了。那县长，我想请问一下，我们是不是把所有东海岸或是比较偏远的地区的学校可以纳入到说是一个重点学校，就是说让他们有变成一个特色的学校，你认为呢，县长？那个每一个学校发展自己的特色，这个是已经其实这几年都是在这样做，但是也我觉得更重要的哦，
是孩子的学习成果。发展特色有时候没有办法取代或者弥补孩子在学习成果上面的落后。我们不能说，哎，这个学校我们这些孩子数学学得不好，什么东西学得不好啊，那没关系啦，我们就来给他发展一个特色，他的鼓打得很好，他的舞跳得很好，这样就解决了。那个是骗人的。真的，那个是等于我们自己把自己眼睛盖起来说啊，这样这个学校 OK, 没事了。我们必须要很认真的去面对说，为什么我们这个学校的孩子的学习成果是落后的啊，那这个常常用所谓的特色学校没有办法取代。那直接在面对学习成果的时候，当然现在政府有很多的制度了，说补救教学啦，那补救教学我们投入了很多的资源，可是你认真去看那个成果还是不好。为什么？因为其实很多是在正规的上课的时间就没有教好，你永远是掉在那边补救，那补救的那个师资有问题啦，那个这个教学的方式有问题等等。所以很重要的还是直接去面对说，为什么在正规教育的时候就不能把它做好。我们发现我们发现其中一样就是你学生的那个同侪的那种教学学生之间彼此的那种有一点竞争的那样子，在我们很多很多的学校都是不够的。你想想看，如果我一班就两个人三个人真的那个老师也太轻松了，随便问一问就过去了。可是现在这个对孩子是不好的。县长，当我们在做这样的动作的时候，要裁定，像刚才我是最近才听到说三人以下才要不承班。那你们先前的工作，尤其是教育处长，你们明明知道大概在九月份我们就要很多的学生就要入学，这个时候可能很多的学校的学生的不足的时候，是不是我们往前让所有的家长跟社区知道这个学校未来的发展是怎么样，未来它可能会被裁并，才不会造成这样的问题，是不是？没有，议员，三人不成班跟裁并校其实是两件事。如果真的要裁并校，就是要去进行跟家长、社区的人沟通，取得过半数的同意，这整套规划要出来。现在就是因为还没有要去做裁并校的事情，但是又希望能够这个过程当中，让孩子不要因为人数这么少，学习成果低落，教育资源没有好更好的运用，所以我们才会去进行这样的所谓的这个三人不成班，然后跟邻近学校的孩子合并在一起。我们如果用更一个开放的心态来看，假如这样去做了以后，孩子学习的是更好，当然是更好，那岂不是那为什么不要呢？可是很多事情我们要未雨绸缪，县长。这去年还是前年，跟和平国小跟博爱国小当初闹得沸沸扬扬的时候，就说他突然裁并校的时候，这要怎么去接受？怎么让家长平息这样的怒气的时候，我们是不是也要考量这一点？我当然知道很多的沟通是必要的，可是议员，请你相信我们整个的作为其实都是希望孩子更好。我知道有时候社区有时候家长不见得看得到这一点，他认为就是说我社区里面非得要有一个学校不可但是我们真正去想，我们办教育就是希望怎么样做是让这个孩子学习的最好，让他的整个未来的人生是打下一个好的基础。我们很努力希望做的其实就是这一点。那如果让孩子去并到别的班，那学习起来他更有活力，然后大家学习起来更有成果，我们应该给教育处掌声。其实是真的是这样。我看到中永国小裁并之后，这些孩子我们用交通车送到他们选择要去的地方，因为我们当时给他长滨国小跟三间国小跟三间，对，多数的孩子选择到三间去。我在裁并校之后，
我还几次特别为了这个事情我到学校去看，我发现那个才像个学校，那个大家一起学习，那个学生数够多，你要分组讨论啊，要怎么样啊，都可以。那你如果不是这样的时候，那个真的有时候我都觉得不像个学校，非常。那如果这样是好，而且现在听起来，这是我们要一起共同努力要去解决要完成的事物。那往后可能我们的学校的学生会越来越少，因为现在是少子化。那未来我们怎么让他跟别的学校一起上课或者怎么样，这个都是我们要去规划。是是，希望县长跟处长你们多担待一点，然后让我们的学生有很好的学习环境，可以吗？是，县长，一人交代的我们会照办。上一期你就跟我说，也答应那个行动图书馆，我希望今年你还是一样无时无刻关心一下我们偏乡的小孩子，让行动图书馆不管是在一个月里面三次也好两次也好，让我们的小朋友有学习有读书的一个很好的环境。第二个呢，我希望那个县长有空呢，希望我们都不要在我们现有的那个儿童故事馆在那边说故事，是不是也可以移驾到我们长滨乡或是成功镇或东河乡哪一个学校，我们在那边办儿童故事说故事也可以，好不好？那个跟议员报告，嗯，我说故事的机会比较少，但是小燕是经常性，请他帮忙呀，他经常性在跑那边，也都长滨也都去过，哎，所以他是经常性在带着这个故事妈妈在到学校去说故事。所以我想说这样的次数多一点，让我们偏乡地区也享受到这样的福利。是，谢谢县长，是，也谢谢处长，谢谢议员，谢谢议员。那接下来就是光这个部分了，请放歌。欢迎各位来到我们东河来学冲浪，东河今年四季啊都可以玩冲浪。我们再看看阿美湖岛岸，大家休息睡一觉的地方，好好放空。两边请喜欢打出去。好啊，好，欢迎你过来。耶、我们这边来哦。里面山里面的东西都有，来上菜喽！等你用餐完的时候啊，有时间我再带你到里面走，到里面看一下。这是猫呼吸的气息啊！香啊！这是什么咖啡？这是我们内山的莲香咖啡，带你们来喝咖啡是吗？你看这边。真的，爸，400元，上人生最精彩，来这边喝咖啡，看我们的展露。这边呢是怡娜他们卖的菜哦，他们的菜啊都很新鲜。这里有茶叶，谢谢。来玩吧。对。哦，你好，我们是这里的农民啊，我们钱在这边。为什么会是钱呢？对，这是我们钱，我们是草根栽培，草是昆虫的家嘛，它生态就很丰富。那我们就不用撒一些农药。那这我们产品呢，我们有香椿，有迷迭香，有姜黄，还有我们特别的那个柠檬干，还有我们的油。市场，让我们方便。然后呢？然后让我们原住民，对，它有功力，种菜。我们在外面放那个都是有机蔬菜，没有放农药，吃了会健康。
谢谢播放影片，谢长。或许你看完了这一段影片，我刚才也引用到我们光旅处的一小段，后面就是我们原住民平常的生活写照。我们很清楚，每年五月份、六月份是飞鱼季，尤其是兰屿还有我们东海岸。七月份呢，就是我们的丰年季，一直到八月份。九月份以后呢，在东海岸有一个非常有名的，那叫冲浪。县长，在你任内，去年亚洲杯是全国的冲浪是亚洲的冲浪是在那边，国际赛是在东河吧？那我想请问，很多的配套措施，除了观旅处、原民处，你们有没有想过，在飞鱼季节的时候，原民处这里有没有很好的行销方式，让在地的文化呈现出来？比如说，今年是飞鱼季，你没有上网抛出去，今年是兰屿的飞鱼季，东海岸的飞鱼季，让很多观光游客来进驻到我们社区里面，因为很多的社区都已经准备好了。刚刚我们看的那一段影片，很多的很美味的风味餐，都兰、东河、长滨、成功。那县长你先请坐，我先请问一下我们原民处处长。处长，每年从去年一直到今年，你有想过说为我们很多各社区还是东海岸做一个重盘的协助，说有什么当地食材或是观光的地方，你有没有这样子的规划？跟委员报告，其实原来我们在去年的时候本来有申请一个花东基金做就是部落的一些旅游的那个，可是因为后来是由东莞处这边原民会是补助到东莞处这里，我们是没拿到这笔的经费。那在我们原民处这边大概就有部落活力计划，那我们这边的生根计划就是，所以去年我们会借由用美食竞赛来去带动旅游，这个也是一个一部分。那当然后面这次在可是成效呢？其实已经有当初的这个美食是已经有开设，有在做美食。其实大部分我看这几家，其实最近生意都还不错，因为他们透过网络的一些平台去展现他们，常常都把他们菜单在网络上面，其实还都有一定的客人会因为想要去享受美食。可是你没有深耕到所有的社区里面吗？对，因为要如果说要全部深耕到那个整个部落，大概还需要给我们一点时间。在这次花东基金原民会是已经核定，现在送到国发会，就是有一个是部落新美学的计划，这个就是借由这样的文化的来去带动旅游，还有美食来带动旅游这个计划。县长。我请教一些问题，我们都很清楚，东海岸没什么特殊的东西，除了稻米、八仙米跟应该是金刚米，那算是长滨，因为到都兰到东河可能很少人种铁，可是他们的有文化资源最多的也应该是在我们东海岸。在我们旅游的包套里面，除了碰到这样的节日的时候，比如说飞鱼季、丰年季跟冲浪，你们有没有做到说我们在办这些活动的时候是不是也跟社区做结合？从去年到今年我都没有看得很清楚哦。我希望县长这里，我们在办很多活动的时候，或是观光的据点的时候，是不是观旅处跟原民处要做结合？应该是要这么做。我们都知道，在520之后呢，520我们很多的陆客可能锐减。我知道他一年里面陆客可能是5000名，5000名里面呢，他可能分散到各个地方。可能来我们台东的是少之又少。第二呢，不一样的陆客团就是他非得要去绿岛跟兰屿，他才可以
申请到他们才可以进行核销，是这样子。我知道。第三个要来的陆客是怎么样？他可以在一天一夜到社区做深度的旅游。处长你们知道吗？管理处你们知道吗？县长，我们在接收这样的东西的时候，我们有没有想到说让我们社区也跟大家一起做结合？比如说他们来一天一夜的深度旅游的时候，很多社区里面的马都阿塞社区发展协会，只要你一通电话，他就会带你们去他们的社区深度旅游。你看南竹谷那边有安通国道，长滨有金刚山，有八仙洞，东河一直到太原里面，它的河西都可以做深度的旅游。这么多的资产，我们为什么不尽情的享用？那包套的旅游我们做的又不够完整，每次都说等下回再说，因为计划还没下来。那我们为什么不把准备好之后，我们一起努力来做这些，让我们所有社区都能受惠呢？也达到经济效益嘛。所以我们的文创里面，刚县长你也看到文创的部分，还有我们原住民最爱的一条街，那是陆海空街。什么叫做陆海空一条街？里面他卖了很多我们海边的东西，陆上的东西，山上的东西都在里面。那我们怎么让很多的游客过来？比如说我们早上有早市，是否可以让这些旅客我们早一点起床，我们可以看到这样的一条街，让他有很新奇的那种感觉，这样子可以达到这样的效应吗？是不是县长？耶、yeah, 其实你讲的啊，基本上就是在所谓的这个部落观光这样的一个领域里面，这几年县政府也好，东莞处也好，其实都在推动这个，也有几个很成功的案例哦，像东回马龙阿龙啊，像这个像那个阿里曼的那个哇森林博物馆，那个就真的是最成功的案例哦。怎么样让部落先真的有共识，这个是我们要做的，而且我们要很认真做的。好、哦，不要一部分人想做，真正客人带进去，其他的人在那边骂啊，吵死了。这个，好、哦，第一个部落要建立共识，第二个，我们知道这个做下去，我是有决心，我是认真要做，我不是今天高兴做一做，明天要去找你。找不到人了，大家不知道休息干什么，没有人，找不到负责的人，这样子也推不动哦。所以我们现在都要很有把握说，这个部落是确定要做，它的内容是什么东西，接待的人是谁，到时候这个定位是什么定位方式，那县政府就可以当做一个平台，把它这个推销出去。在我们这个冲浪比赛的时候哦，我们就附带的这个也推销我们的这个部落的套装的游程。县长，我知道。可是这个要有，这边是要有真的是稳定的，让我们放心可以去推动的。县长，很多社区都是已经准备好。我记得你说让年轻人回乡创业，他们开了民宿，开了露营区，很多的露营区。全台湾剩这么多露营区，偏偏很多在我们台东都会被检举，这是怎么一回事？让我们年轻人没有工作做吗？检举，对，经常会被检举，我都知道这件事情。可是，在配套措施里面，除了这一项，还有我们在地的所有饮食方面，或是住宿方面，我们应该是要跟管理处跟原民处做结合，跟县府做结合。可是我的意思是讲说，你们原民处跟管理处有没有好好的去到各社区去了解，势必可以由我们县府来帮他们去推展这样的东西。比如说县长你最爱的，这都是我们在地的美食。有这么大的芭蕉吗？这也是我们当地的美食。很多我们的妇女会制作辣椒，很棒。这你们有知道
他们这些东西，他只是想说卖二十块，可是对他来讲，经济效益是多大？那我们何不帮这些农民？我们很乐意，很乐意。是。好，这个路桥才多少钱？这么便宜，这个都是我们原住民的威尔刚，他们是这么说的哦，我是不清楚。那你看到夏季有什么？海胆。海胆，哎，对。哦，那很漂亮，嗯。很漂亮哦。那这个呢？从这边看不清楚哎。那我跟你说，有一首歌，他说：“找一个下雨天，我们说再见。”可是我们原住民阿美族对生活非常的幽默，他说：“找一个下雨天，我们捡情人的眼泪。”捡情人的眼泪是。这么多的菜色，我们原民处、观旅处，你没有想过在办活动的时候？是不是我们很多的在地美食可以请这些观光客去我们社区里面？其实你们不要说社区没有准备好，那年轻人回来是做什么？就为了创业，做美食，做民宿，这个都是我们应该要去注意的。不是我来这边推销这个东西，并不是这样子，是因为你们应该要主动汲取，去了解我们的在地文化和在地美食。我们可以请这个原民处哈，把所有我们海岸线的食衣住行啊，这个的所有的资源盘点好以后，交给管理处，在我们办活动的时候，就可以一并的去做行销。希望因为其实我跟你讲，这些冲浪的人啊，这些外国冲浪的这些选手，来到台东或者是铁人三项的。参加比赛是一天两天，但是他们一来，他们都希望真正在地方先生去体验，希望大家合力去帮忙我们所有在地活在不是活在，就是在地所有的族人，可不可以？这个是我们最希望这样。原民处长，是，你应该更用心，还有我们管理处长，谢谢县长，因为我的时间可能要也快到我讲第三个问题。第三个就是我们医疗的问题，请处长说。好，可以了，县长。刚刚有一首歌叫《黄土高坡》，我就你可能知道，我就在想你为什么会用这首配乐。嗯，你刚刚看，全部都是爬坡。我们长滨卫生所为什么一定要制高点？二十几年来，我们的老人非常的辛苦，要去看一个病，我还要走一个好汉坡，太辛苦了，是不是在？我们县长任内可不可以把我们的卫生所移转到平地？现在还有一块地，就是可能你们县政府已经把卫生局已经把它退到那个应该是什么去了？这块地那个长滨的那块地，国有财产署。国有财产，他已经退到国有财产局。那我希望说在，是不是在旗县里面，或是好几年以后，我们是不是要把这个卫生所移到那边？我们都很清楚，我们的老人家要爬到那个坡度非常的辛苦。对，我上回儿也谢谢我们的处长局长，他答应我从1月份一直到1月31号是夜间门诊，可是后来他说成效不足。我后来才知道为什么成效不足，你要爬一个坡度就如跑好汉坡。我知道县长很行难，可是我们长滨乡很多行难都叫行动困难。希望县长在你任内之后，是不是把我们的卫生所移至我们原来的卫生所的地方，可行吗？报告，我们一起努力。这是89年，
卫生所把景盖好，所以还没有到使用年限。没有到使用年限。报告议员，现在我们的想到的配套就是，大概半个小时或15分钟，我们请卫生所人下来帮老人家接上去看病，这是我们想的配套的方法。啊，并没有房子。现有的状况只可以这样子吗？嗯。现有的状况只可以这样子吗？哎，是的，因为那个房子89年盖好，现在好像还不能报废，还不到使用年限。县长，真的很遗憾哈，我的时间太短了。以后可以一个小时吗？好像6月2号还可以来登记。这里还有很多美食哈，待会各区处室可以来找我。也谢谢县长，谢谢，希望往后我们一起为台东打拼，尤其是在棒球跟医疗设施里面，还有我们的文化资产里面，也谢谢你把八仙洞争取回来。我也代表我们东海岸说声谢谢。谢谢大会主席跟秘书长。谢谢高美珠议员如此丰富的质询，我们中午到这里休息，到10:40我们再继续开会。我们继续开会。今天下半场跟我们顺序执行顺序是我们议会到目前为止是连任时间最久的我们的议员同仁张卓然议员，询答时间40分钟。谢谢主席。王县长，陈副县长，陈秘书长，县政府的局处长，还有一位同仁，还有媒体先生小姐，大家早安。早。县长，我现在有一些问题请教你。你好。那个自从县长上任到现在也将近6年了。超过了。超过了齁。超过6年了。第一任5年了齁。是。超过6年。我记得齁。当你上任的第一年就办这个前中运嘛。是。这一次又办一次前中运前大运嘛。这次的活动比上次办的应该是可圈可点。因为在整个团队来讲，整个筹划的计划过程中，一直到这一次的前中运的活动结束，在坊间市民对县政府办这次的前中运的印象中给予相当的掌声。好，我在这怎么会这样讲呢？因为并没有其他的有一些有瑕疵的问题很多，所以就表示说这个团队的努力，县长在领导上应该可以说是我们给高度的一个肯定。谢谢。对这个前中运的做法，因为前中运为什么如果办得好，其他的县市对我们台东会刮目相看，他们会把这个印象好以外带回去。那这一次我们所获得的，我们所知道的，我们很多亲朋好友都来台东，因为子女参加比赛，他的兄弟姐妹都会来关心，所以他们都会因为住的问题啦、吃的问题啦，有时候都会找我们所以我们去了解很多的问题，他们给县政府做成一个很高度的一个评价不管是场地也好，还是各方面的过程中的一些琐碎的事情，你们都是做的应该是可圈可点的。谢谢。我毕竟要在这个时间里面来让你现场去了解，并不是说在县政总执行的时候我们都讲话错的对的都不打出来谈，我们做一个比较好的应该还是我们要让全民知道说台东县政府到底做了什么事情，就是关于前中运的这个问题。另外就是说这次的前中运跟前大运带给台东的商机非常的多，因为教育处这次选手人数有多少，教育处参加比赛人数大概是12000人左右。12000人好，县长你知道吗，这个办一次的活动12000人他所带来的商机有多少，运动选手不谈，
光他的家属来关心的，今天就现场，比如说你的子女参加一个比赛，假如你没事，你就会找兄弟姐妹或是亲朋好友，是来去到台东顺便走一趟，是台东啊。因为我们县政府也在推动发展观光嘛，是那借这个机会就到台东。所以我的数据是不是正确？我不晓得，听说有三万到四万人。是，你想这些人如果落在台东的每一个角落，他顺便来这边玩玩。看了活动以后，他就没事，他就到处走嘛，是，哈、哦，等于自由行一样，是，所以给台东带来的商机非常可观。所以全民来讲，对这次的前中运跟前大运啊，大家都很高兴。所以我在这里啊，因为借重这个前中运跟前大运，给县长一个建议。从你上任到现在，你办了很多的活动，就比如说铁人三项，哦，冲浪。像这些都打开台东知名度，配合观光事业的发展，让人家了解能见度的台东，把打开之后，对台东短中长期都有相当的注意。也换句话讲说，对台东的未来，我们可以看得到。所以在这里，我就在这建议，就是说，希望县长沿着这次前中运跟前大运，给予我们的一个感觉，就是说希望县长你的活动也办得非常多，像热气球也是一样，所以把台东的知名度不单是台湾而已，各县市对我们台东的了解，包括亚洲包括世界，你的冲浪也是有世界级的参加嘛，对不对？是，热气球也是一样嘛。所以在这里我就说建议你县长，就是说将来从现在开始、哦、你还有两年多的任期，能不能尽量的大中小型的活动、哦、有意义的活动尽量来办，可以带动人潮，让台东的经济因此有改善。是，谢谢院、哦、商机的问题，好不好？谢谢院士。这一点给县长做一个建议啦、哦、是，因为我们看到前中运看到前大运的对经济的商机来讲、哦啊、对台东是一个正面效果，所以我们才会引起说想起希望县长能够多办像铁人三项啊、啊冲浪啊热气球这些活动或其他的活动，包括原住民活动啊其他等等各家活动，如果有意的可以吸引人家进来的活动都要多办，这样的话对台东的商机真的很好。如果说我们今天如果说义美族一直想大陆的这个游客，那是一条龙，对台东啊当然有某些程度的有一个限制的程度的帮助，但是不是全面行事，所以我在这边建议县长啊，好不好？是，谢谢。另外哈，县长你请坐哈，那个教县长请坐，对不起哈，那个台九县了，处长，你好，我曾经有数次跟你提出在这个地方跟你谈，是在议会跟你谈，对，我们当初在烦恼就是卑南乡啊，这个台九县的拓宽是。到了槟榔我们都烦恼了，那槟榔街上很小嘛，假如说沿着现在台九线槟榔去拓宽的话，可能要拆非常多的房子，沿线都要拆。我也跟处长谈过，好像有一句话我就跟你讲，你住在关山，你进出台东，你最了解槟榔，对，所以我就说拜托你去调查，在这个规划里面跟公路局单位啊，能够做密切的提出台东生活圈的环境、哦、跟你要拓宽的状况会不会影响到他们的生活或是等等问题，所以我数次拜托处长，当初也是提到这个陆体共构的问题，就从马兰到太平桥，那时候我要求说从太平桥再往上延伸到一个槟榔要转弯要进槟榔村的那个地方，衔接台九线，对不对？对，那个时候处长跟我讲说不可能，因为陆体共构、哦、跟公路局不一样，那我说好，那如果陆体共构做到太平桥，那是不是太平桥上面、哦、一直到台九线要到槟榔转弯过来那个叫衔接，然后呢就不要走槟榔村的这个目前的那个不能对台九线、现在住的这个街道、哦、还是那处长跟我讲说好，这个事情我来极力来争取、哦、开会我一定会提出、哦、那现在呢不晓得这个进度到什么程度，
是不是可以请你处长？这个部分重点的、哦、对，大概照正如张野刚刚所提的，在上一次定期会，那时候就台九线拓宽，原则上就到槟榔桥那个地方哈，啊，也经过张野极力争取，澳美跟公路局、台东公路段跟也总局也曾经派人下来，啊，是不是在就目前槟榔村的部分，是不是可以做什么某部分的改善？啊，经过跟公路局的研议，他们就计划连绿色隧道的部分一并拓宽，然后是从台九线出入那边直接拉下来以后，好、哦、拉下来以后不转弯，是等到从那个绿色隧道大概也有一个斜角，就从那个麻吉的门口那边啊、哦，绿色隧道从麻吉那门口那边。是啊，你的意思说绿色隧道，我们现在上去啊、哦，现在从台东出发上去，出了绿色隧道。然后直接变成直线，绿色隧道出去也是直线，过了就是那个麻吉那个后面那个，哦哈，麻吉前面，哎，啊衔接从出入下来是直线，这个那要经过那个水利会的水利办公室那个，哎，然后斜角都一直穿过去，嘿，那到高架桥，哎，目前就是，因为之前到槟榔桥这个部分已经经过环境影响评估，也地方开说明会，所以目前这个案子是打算在6月6号在民丰活动中心，也是出入那个办公室村办公室那边哈，6月6号，然后6月7号在南暖活动中心开说明会。这个处长，我现在这样了哈，我们现在从这边走绿色隧道出口，对，经过。别的马几爷往他这边，然后斜角都一直到了水利会的工作站，对，然后斜角一直上去，对不对？对，我想这条路现在非常好，照你刚才所说的哈，是，你争取到这样的非常理想，但是呢，我希望能够坚持，坚持的用意，第一个，刚才那个方案对台东是一个正面效果；第二个，如果沿着槟榔的街上去拓宽的话，第一个，人民的房子都要拆掉，是，这样不好，哎，是，哦，安尼唔好，哈，嘿。然后呢，对整个交通台九线，如果说今天我们要新建台九线，啊、哦，要拓宽，要新建这工程，那么既然要做的话，我们要长远的规划，就是看未来啊、哦。那按照现在这样的方式的未来空间很大，以后再拓宽还有机会，哦，你要假设不过，我们还要拓宽，应该不成问题。如果说在槟榔的街上去拓宽的话，现在有问题，以后更有问题。而且它那边也刚好一个转弯呐、啊，所以在那边拓宽的话也。不太适合，哎，没有问题哈、哦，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另外第二个问题哈、哦，是，卑南乡的温泉，我们新做一个桥。当初我们在活动中心，我们曾经做过协商，是，协商就是那边有个土地公庙，对，啊、哦，我们土地公庙如果做桥以后，也会影响到现在土地公庙的高低问题、高低差问题。对，那我们要求县政府就是说做桥的时候同时来进行，是，那个时候好像处长有答应说好，那要拨多少金额的协助乡公所，由乡公所来执行。那么前几天我们到了温泉协调，协调处长也是做了一个某种程度的一个支持跟肯定嘛。也换句话讲说，当初我们协议的意思说把款项交给乡公所来执行，对。现在呢，我们想的一个方式是说，既然公司在动工的桥梁，啊、哦，已经发包出去了，也在执行了。那现在如果说土地公庙如果要升高、做造环境要整理，我想这笔钱，啊、哦，施工仍然交给县政府来执行。为什么？你们会比较好做事。如果交给乡公所，要另外一层的发包再设计规划，可能将来设计规划时间跟你们现在执行时间会发生冲突。盖太快了，所以我们意思说，啊、哦，这个作业呢，就是让县政府、我们建设处啊、哦、统一来作业啊、哦，然后这样呢，彼此不会干扰。你认为呢？对，谢谢张野对温泉桥新建过程的关心哈、啊。在去年协调的时候，当时我的认为是说，那个土地公庙的问题，那个公所比较了解哈、啊，就有公所去处理，然后我们拨工程经费给他们了。啊，也经过就是现在就工程在做了，经过公所的反映说，因为目前的工地范围都是我们新建桥梁的嘛，是不是是由新建工程里面哈、哦、去变更设计去办理，就是先迁离开，然后
那个土垫起来以后，那个土地那这种这样了，这个部分我们有细节的过程哈，交给你们建设处。对，这个部分我们都已经你们来辛苦在进行，你们来都在进行。好那这样我们就做出决定了哈。是。那这个部分就完全交给县政府。对。乡公所的这个就取消了。是。好不好？好，就这样哈。另外，刚刚我所讲的就是台九线拓宽的问题，千千万万拜托县政府建设处哈，千万不要从槟榔街上，来拓宽。好，这样的话呢，这个过程当中有什么？这样对我们地方上伤害很大。好不好？有什么计划的话，我会随时跟张爷。应该帮助也不大，好不好？这样拜托你哈。接着哈，来请坐。谢谢。农业处哈。叶好。处长好。是。镇长好。处长。是。农发条例啊。是。我们同仁谈的非常的多哈。是。我在这边讲重点，你听重点就好。是。我们现在农发条例规定之后，当然农地农用这是一个正确方向。是。可是这个当中什么叫做农地农用，可是我们吃头路的人呢都把农地农用他的思维跟我们农民的想法完全背离了。你知道意思吗？比如说我一块地我要做农，我做农要必备很多条件啊。你不能说密密麻麻都叫我种东西啊，对不对？就像我们在种水果也有距离嘛，距离大小问题而已嘛。报告议员哈，上一次工作检讨的时候你也提这问题，然后昨天林东宝议员也提这问题，我昨天下午到今天晚上到今天早上，我把我的思考的结果跟议员报告，我觉得一般他讲到一个重点啊。商业区它的土地没用，你没给它怎么样？为什么农地里面使用就把它当作假设它都一定会违规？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观念，所以将来在审查的时候，我会特别注意到这个问题。这样好不好？我会特别注意到这个问题，因为时间上有关系。对，我会特别注意到这个问题。对，你请我去啦。是，我现在讲意思就是说，我讲你请我去，我不要你的菜理会了。不是，我跟你也报告，我的意思就是说。他农地假如没有做非农用，他即使保持荒废或怎么样的话，我觉得认定上面不能把它当作他违规，也就是说啊，知道，对，知道，这个很重要的观念。你今天讲这个话你真的很有水准，你真的是懂了农民的心里在想什么。我们远东的也有讲，这是我们常讲的一句话，是农地农用是没有错，你去看他说他没有种植花猛力啊，一年十二个月，哪一个季节可以种什么？这是一定的嘛？因为那个季节不能种，你种下去也没有用。要以事实认定，他还没违规之前，我们不能假设他会违规。我想这很重要，他还没违规之前，我们不能假设他违规。我想这个很重要的观念，我想我们下次的审查会注意到问题。不能说认定他没有做农用还没有做，你就认为他违规了。那你现在审查也是要现场会跟审查嘛，对不对？现看的时候，我们都一定有兴趣审查嘛，请要一起参加。先第一阶段先书面，然后来现地。所以这一点我希望你能够加强。刚才你讲到的答案，将来是朝这个方向。另外一点就是说，建农宅的问题，听说你们这个农宅建在这个农地里面，要靠近马路多少公尺，有没有这规定？有没有？它是要连路了，要连路。连路要多，比如说路在这里，要距离多远？它原则性有那个行政。这个距离的问题这个还可以商榷了，好不好？回去再研究，好不好？是。因为路的东西很难讲，你要在路边去哪里找路边呢？是，好不好？这一点我提供给你做参考然后你请坐，谢谢。另外那个黄茂景，黄茂景是局长，是，我来跟你请教一个问题是，也完全意见给你参考那这个参考意见希望你不要弹性你应该要这样做这个东西当初我们有耶华上上在议会在这个地方，你跟县长都同意本席的看法，在当初我们为了焚化炉吵得沸沸扬扬。也找不出一个答案，怎么样才是正确的？那时候大家都头痛。可是我们那时候本席就提出来，希望现在各乡镇的
垃圾场能够活化。哦，你第一个就答应活化 ，OK？ 是，是不是？啊，县长也肯定活化嘛。啊，现在我们已经进行活化了，在之前的县政报告里面、县长报告里面，环保局的报告就说，台东要找一个地方建农庄，是，一3000万要活化。我在这边要提出，照你们的资料里面所规定的啊，你们资料里面所规定的，3至10年稳定腐热状态，5到10年，哎，5至10年啊，就腐蚀了嘛，哈、啊，是，好，那我现在一个建议给你，是5到10年的条件就 OK 了，我背南乡了20年呢。我背南乡20年了，我在背乡服务的时候做垃圾场，现在几年了，100几年了。所以我当初提出活化的事，我在这里提出的。当初背南乡公所也跟局长提出报告，应该有吧？背南乡公所是提那个已经封闭富裕的那一块。好，那这样讲好了，背南乡公所也认同我的看法是活化，所以我这边提出县长跟你局长也是同意活化。台东唯一可以找出一个比较捷径的、比较方便的，啊、哦，小小的钱可以做大事的，也就是活化了。把它记得老人讲了，其他的你去考虑什么，那个都已的吧。啊、哦，现在的环境该怎么去面对，怎么去处理台东的垃圾问题，这是很重要。你提出说建农先试办，我说那天我跟你讲，你不要试办，就是一定要办，啊、哦，没有试办的了，要起开了个试办，给他都起了给通了。跟叶、哦、很有利吧？哎，对，我跟叶报告、哦、补充一下报告哈，啊、哦，就是长期以来也非常感谢张议员对我们这个垃圾处理提供很多宝贵意见，也都很非常正确啊，也非常感谢对我们的支持。那当时在上一次。活化的这个也是你提出的意见，我也知道。那我们现在不是说试办说就不办，是说评估。像建农这个做成效，如果 OK， 有60%的成效。局长，我现在跟你这样提好不好？是，你说的我都可以接受了。是，那我现在所讲的县长，请你听了参考一下看看。是，垃圾场如果照你的5年到10年，它就50了嘛。是，那背南乡的20年呢、啊？这个我最清楚，就是我在做的嘛。因为这段子呢也在我手中嘛，哎、欸，现在105年了、啊。跟叶报告，我们环保局在处理垃圾，是站在县的立场。我现在讲给你听了哈，是局长，是现在要转移到县长，你也麻烦你听一下哈。单位之前我有提过，是今天的活化的垃圾场，不管在哪一个地方活化，哪一个乡镇活化。他就是台东县政府的垃圾场，他是要顾及整个台东县16个乡镇的垃圾何去何从的时候，他是一个重要的枢纽。是，所以这个议员，你这个不是哪一个乡镇的垃圾场，我讲这样哈、哦，就说今天如果背南乡的活化，我们要应急台东县16个乡镇水垃圾场出了问题，垃圾没有去处的时候，他就要挑起这个责任。哦，我的意思在这里是，哦，并不是说哪一个活化垃圾场就是哪一个乡镇的，这不是。是跟叶报告，这个卑南这个掩埋场，我们把它列。王县长，对，我这样讲有没有道理？对，谢谢你，谢谢你提出这个观念，这个观念非常非常正确。哦、我讲对了哈、哦。讲对了，我可以跟叶报告，我们建农这个哦。虽然讲是示范，其实不是示范了，就开始办了啦。啊、对对对对，就是。就是其实就是办了，但是我们多少带着一点实验性质，因为业者跟我们讲说，你做下去可以清出70%的空间嘛，哦，那我们要看嘛，看是不是真的是这样，因为我花3000万，我总要有成效嘛。如果不要说70%啦，达到60%，我们 OK。挖下去一方。结果你可以帮我清出 0.6 方的这个空间出来，我觉得划得来。那个空间我们就可以来局长，你刚才讲那个哈、哦，我昨天有跟环保局长在外面谈，我说今天你有40、50，你就非常划算的了。活化的成本、活化的钱花下去是最少最少。你开一个垃圾场，我跟你讲了。然后
不对水布啊，一块就多少钱，知道吗？对啊对啊，那个其实那个成本太高。日本的成本太高，如果像飞来江做两道围墙，那多少钱，知道吗？那个可以做台东县整个乐色场的活化了啦。所以刚才社长讲的有六成，我再来跟你讲，四成五成你就会活了啦，肯定。对也活。对。然后如果我们看到比方说好有五成以上的成果，那接着下来我们就是再找机会再做第二个第三个一直做下去嘛。对啊，的意思是这样，所谓的示范其实是这个意思啦，其实真的就是要做了嘛，已经。对，县长现在你也在这里，机长在，我昨天意见，我这个主张的意见就是说，当初提出是在这里我提出活化的啊、哦、那现在要活化，我希望台东市啊、哦、将来在整个海线要进来也方便嘛，但是北南一定要一个活化同时并行，万一关山子弹路也延平有问题，我们可以做机动性嘛，啊、哦、大武线可以进到台东市，然后我们希望能扩展到每个乡镇可以做的范围，啊、哦、基本上现在要做的，我们希望台东市跟北南乡同步进行。其实岳你说的非常的正确，就是说我们接下来要选择要在做的一定要有这个战略上面的意思、啊、对对对对对、哦、就是说在这个区域将来清出来的空间其实是能够让县政府来做这个区域性的调配，是对对、哦、如果我们清出来乡或者是镇说啊，这本来就我的，所以他顾着只愿意埋他自己的垃圾，那很多没有掩埋场的乡镇又所以县长你刚刚提到跟本席的说法都是一样的，希望说这个活化的时候一定要跟那一个，你看哪一个乡镇公所应该讲清楚，这个是台东县将来机动性的使用，行政契约机动性的使用、欸、是不是哪一个人使用的，对不对？是是的，或者至少一定的比例啦，卖共用点中中模啦、哦、至少有一定的比例，是是、哦、是我们总归言之嘛，垃圾发生的问题总是县政府会出面处理嘛、哦、是，所以他们不要操心了，对，基本上就不要操心了嘛。所以我讲的说，北南乡如果有做活化同时并行，关山慈善路也延平可以进来，有问题。那成功长滨可以到台东市，如果那条线还没有执行活化的话，大武线可以进台东市，必要的时候也可以进北南。哦，基本上你就开两个同步进行来活化 ，OK。我想其他再继续嘛，像县长讲的，再找机会继续下去嘛。哦，我是认为这个一定可以解决台东的垃圾。第一个，你垃圾减量啦，垃圾分类啦，啊，大家要求一下，尽量的怎么样啊、哦，来去处理这个垃圾，尽量给它降到最低程度。如果大家共识以后，垃圾会减少。啊，二来你有活化，你不要讲清40%-50%就好，不要说60%-70%，台东的垃圾。县长就可以迎刃而解，绝对 OK 的啦。像北南乡的将近20年了，挖出来都暖料料了，剩下有贫民窟烂不了的，那该另外处理嘛，对不对？就没有，你看你说那个成分多少，80%就有，我跟你讲，你怕什么？所以这个钱花下去是最小的钱而立大功的。何县长，你我们希望是这样，是。好不好？那我们就这样执行，好不好？是。哦，局长，你知道吧？哈、哦。是。要示范的、啊，示范，示不好怎么办？好，好不好？好，绝对执行。是。啊、哦，谢谢你。哦，用空想也知道说这个绝对没有问题嘛。是。台东人的生活水平也是蛮高的，不会说把垃圾乱七八糟搞在一起，应该是 OK 的了。是。哦，我想这一点你可以放心，过去我们的经验看到垃圾倒下去的东西，我们看过了。是。没有什么问题，我也不断的。好不好？好，好，请坐。好，谢谢张爷，谢谢。那个，接着哈，来麻烦你换个椅子了。局长，警察局长，谢谢。我来跟你沟通了哈，是善意的，啊，这是一个机会交易啊。你看到这个罚单哦。这是人家检举的，检举内容是什么呢？他说民众检举哈，时间是什么时候？在前行车之右侧超车，前行车的右侧超车。我们看这张照片，你说我拍照是不车子？我前面没有车子啊。如果刹那他有超车，被我超的那部车子一定看得到啊，
前面一定有车子嘛，这个很明显的嘛，哈、哦，要不要专业了？第二个，台东县的生活圈里面，省道就这么一来一去，是两条线。你如果按照西部的要求方式，西部所订定的法令来执行台东，这是对台东公民是不公平，绝对不公平。第三个，交通单位应该要有爱心，台东的子民是你的，你不能因为人家前几年不分青红皂白就把罚单开出去，也不闻不问，这个不好。既然我这样讲，你可以接受吗？谢谢议员对于交通执法的关心哦。那有关于相关的条例规定啊，我这里再说明一下。我们依照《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七条之一款，如果说经过查证属实者哈，举发；但是超过七分内不予举发。那这个规定啊，查证属实者，那就针对说有关于匿名检举的，或是不办了检举的没办法欠缺具体的明确这些事项的时候啊，我想我们还是依照处罚条例查证哈，知道能够通知哈，或是电话当事人。像这种是设计的话，我想我们也是再多一点用心，就是说通知当事人哈，来予以说明。我想这个不老是我的规定。局长，谢谢你的这个答复哈，我认为你的答复我们可以接受了哈，但是问题说我们在执行这个东西的时候，要告诉你底下的同事，不是抱着法令在做事情。今天我们看这个照片，那照片是什么？照片呢？我们看到这个照片来讲，前面都没有车子哦。现场，请你看哈、哦，现场都没有车子哦。我希望交通队也有了，你好好看这个片子。台东就这么单纯的一个道路，请问我这个黄色车子我怎么超车？一定什么原因的超车，看不到东西。是不是我在拍照的行车记录器，我在照你也好，我前面都没东西啊，我超什么车子？假如我今天要超车，我擦身而过，一定旁边那台被我拍到，你拍不到东西啊！我要告诉你局长，台东就有这样的啊，专门检举达人。我车子开得慢慢慢慢的，我引诱你犯罪，引诱你错误，然后我拍你，假如不该干这样。警察局应该要去求证，开罚单之前要把被罚的人的尊严予以尊重。不是你要开就开啊，你开很简单。啊，你们说啊，关系你们该申诉，老百姓哪有懂申诉？包括本局都不懂得要申诉了。我要申诉，我也罚不来啊。所以我的用意，希望检举的时候来看现场，也尊重被告发的人。要尊重他，两照要对照啊，不能我说了你就开罚单。也就我说明一下哈，如果说以那个检举人的部分啊，我们会特别来加强这方面的一些 SOP 的作为要求。但是如果说雷达测试照相的，这是科学仪器的哈，这是判读方面啊，我想我们只要车牌号码没有争议的话，有争议当然都不予举发，有没有争议的我们就依照事实明确就予以举发。你来台东县以后，你表现的真的，我们给你肯定。但是不要因为小事情让台东子民在那埋怨我们政府，这样也不好嘛，对不对？这部分我们会来针对。如果以本席的观点，就是说你们要抢钱嘛，抢钱不择手段嘛，啊、哦，自己本身抢钱没有关系，还派兵出去抢钱，那这个我们怎么对政府有信心呢？我们今天说这个政府是共产党一样，现在共产党比我们台湾还老呢，你知道吗？谢谢议员对这个方面的关心啊。现在九三东港反而更尊重民意呢，是我们自己不尊重民意呢，我们不尊重人权。我想这一点我们针对检举人，今天很简单嘛，我在座各位处长，今天我动不动就把你开罚单，因为某某人讲我就跟你开罚单，你心里会舒服吗？你觉得敢吃饭点？你觉得骂吗？哎，这个政府哎乱七八糟，爱钱抢钱，今天。民脂民膏了，你们上班是台东有这些县民，你才可以当局长，可以当处长，可以当议员啊。没有这些人民，你还有啊当吗？没有嘛，你们有没有回想这个问题？哦，我在坐在这个位置，我要开就开，反正罚钱你不罚我的，这种东西我们在社会上跑，我就等一下我会讲，生活品德的问题啊。
品德操守、道德性的问题，公务人员要基本的条件。对吧？我跟你讲，我吃了头路，后面我管就是我的主。我吃头路，我有在这个威力给我的，我该努力的，我一定要去拼啊。那我们今天拼的是为了国家，为了这个台东县啊。那你们底下这样搞薪水之林，交通队是台东县警察局最好的单位呢，背景最好的、最轻松的单位。其他警察做得要死，既然你们的华东还要请人家来开，还请人家整级，局长，我这样讲哦，是给你参考，但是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我现在把它切割哦。交通队哦，我跟你说明一下，要好好的去想啊。我跟队长讲，队长说我们的法律这样法律，我在谈法律，我现在不跟你谈，你依法执行，我绝对是尊重，百分之百尊重。但是你要看我们台东的，看这个照片的环境。也不是说明一下哈，以后我们针对检警身份或者是匿名检警部分，我们会慎重来处理。好了，好，这个事情我希望哈，知道被检警人很多话要讲，没地方讲。我们依法再来做。反正被检警就是挨打嘛，反正我就缴钱嘛，啊，检警人是老大嘛，对不对？就这样而已了，请坐。谢谢议员。这个教育处，您好，我一个意见给你啊，现在我们都讲升学、考试、补习啊，时代也不太一样的。现在的大学都要关门，大学校地要卖，现在还有很多西部的台东招生。去读大学，拜托你来读，哦，应该你很清楚。所以我们现在教育方向一定要改变。就像我们的县长到台东当了县长以后，台东这块土地，过去人家说台东是沙漠后花园，要把台东带到某一个定位，让台东人能够生活的自在一点。所以做了很多，就是他团队会很辛苦，啊，他挨骂也很多。地方的建设，地方的发展是一个千头万绪啊，哈，所以是蛮难拿捏的了。但是今天教育也是一样，你要看出未来，看出未来。台东，你看这次的前中英，你看比赛，台东拿多少奖？台东很多人才，可是我们要以学生的选项为主，不能用你们的教育方向，我教你什么你就听什么，这是错误的教育啊！我这样讲，我不是专业了哈，我这样讲对不对啊？林院，其实您刚讲那个就已经非常符合了我们现在在教学上当前一个重要的主流啊，就叫做文化回应教学啊，就是试着站在孩子的立场来让他学会。所以我在这边就拜托局长啊，你在整个教育的过程当中啊，你们的教学方式啊，我希望能够稍微啊观念改变一下啊，做法上绝对要切实。这个品德教育一定要非常非常的落实，否则这个教育出来没有用啊！黑金啊，你知道了，警察单位很辛苦啦，社会治安问题啦，乱象很多啦，品德教育很重要啦。你读个点书哦，没有品德没有用啊！就像我们当领导人，没有品德没有用啊，有什么用？你多会廉政也没有用啊，对地方是伤害的。品德操守如果好，那是地方的正面的福音啊。你说教育现在的学生你很清楚吗？现在老师你更清楚吗？哦，我们的教育已经有走样，政策很好，但是不了解。哦，你现在说我们校里面有很多吸毒的啊，乱七八糟的。哦，电视方面你看到的东西很多啊。所以今天当家长的优先是什么？这个孩子怎么办呢？所以我们县长夫人为什么会到各乡镇去讲故事？这是非常好的，让他保证正确的一个观念，让人家感觉到你有爱心，有关心我们，
会激发起一种鼓励的性质。哦，所以我们在每一个角度来去看它的时候，你会发现说品德教育实在非常重要。我在跟处长做说明了，回想我们过去读书，看到长辈打招呼，现在有吗？连回家爸爸妈妈我回来了，爸爸妈妈我要去上学了，都没有要讲的。所以这个教育怎么教下去啊？那我们将来的香火怎么传下去啊？所以我是提供给你参考啊，我希望你改变，把台东的子弟带到最基本上读多少书我不管了，最基本品德操守道德一定要有，这是做父母亲的期待的，也是社会的期待的，也是我们看到国家未来的希望，你认同吗？报告员非常认同啊，品德教育也是我们目前教育处四个主要的教育主轴里面的第一个主轴啊，这个部分一定会尽力的从家庭学校同时去着手。好，谢谢。那个主席，那时间的三七秒是按照我们正常时间，刚才的时间我还可以多少？三十秒。刚才是两分半，是我的时间。我们是用四十分钟来算，所以我们四十二分开始，您是讲到十一点二十二分。是这样吗？是的。再没有三十秒吧。那个县长，我一个建议给你哦，我们台东市的司机的生活圈啊，我想做的当然就是我提出的，从台东市的火车站啊，我们铁湾啊，铁湾路那一带啊，是一直到日本，这条路好像是它是属于乡镇，不属于台东市生活圈，我希望说建设单位有关单位哦，把它规划，把它画成一块完整的台东市。因为西部进来也经过那一条，出去也那一条，过去也是嘛。嗯，所以这一部分请县长来操心，好不好？好，好，谢谢。你今天的咨询到此哈，谢谢各位，谢谢。谢谢张主任议员。今天最后一位质询的是刘纯哥议员，询答时间四十分钟。议长、秘书长、县长、副秘书长，还有我们。副县长还有我们秘书长、四位局长、各位处长、一眼同仁，还有我们媒体女士先生，大家好。首先第一个问题，我想请我们县长，520新政府已经上任了，是对于我们台东的各项建设，以这个农产品的出口会不会有怎么样的影响？我们希望不会了，如果会也不会是特别针对台东了，我想应该是全国性都会感受到才对了。如果真的因为两岸关系没有处理好，那么中国大陆会比方说不采买台湾的农渔的产品的话，我相信这个是应该各个县市都会感受到。观光客也一样啊，大陆观光客也一样，因为来不会是只有来台东嘛啊。至于这几天很多人在关心地方的建设，尤其是我们已经在进行当中或者已经争取到的这样的经费，我们都希望不要因为这个新政府会有任何的改变，我们当然我们会很注意这个问题啊，但是可能也要真的也要请我们的台东的立法委员啊，他们因为他们是监督中央 的这个单位也要特别请他们用心在这个上面。是，我觉得我们县长在我们的心目中是第一名的县长哈，谢谢，是很有智慧的，我相信你会把我们台东会带得更好。谢谢员，我们会努力。对，明天会更好。才知道。好，谢谢县长。我警察局局长，你好。我们警员要执行这个勤务，要依法行事，要服从这个上级交付的任务。
以规定了哈，我们呐、啊、本席呢也是相当尊重的，但是有些事情是不是可以做讨论的？有民众给我们陈请投诉啊，警察开罚单很积极啊，最近因为警察局有推行这个开单告发违规的奖励专案的工作，也因此呢各所的所长有了这个业绩的压力，很积极的认真做表现啊。当然啊这个同仁啊也会相互的比赛了哦。当然这是一个很好的现象，那我们的治安我们的交通也就会更好了嘛。但是民众的反应啊觉得我们很像矫枉过正，不通人情。因为警察在我们的心目中是我们人民的保姆，为了这个业绩奖励不择手段，受害的是我们百姓，这样好吗？例如了哈，为了这个开这个罚单啊，守株待兔，尾随跟踪而受罚，这样不知道是不是合法。本席呢坚持赞成喝酒绝对不能开车，开车的不能喝酒。那么局长，我有这样的问题，请问局长哈，酒驾酒测的地点是在怎么样的道路行驶才可以开罚？依照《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在交通安全方面来讲，只要喝酒，在行驶交通工具啊，当然就是涉嫌公共危险了、啊。那当然就是酒后驾车取缔的。但是我们在骑路规划编排上面啊，都大部分针对，比如说我们以成功来讲的话，我们在台十一线容易肇事的路段啊，来加强取缔酒后驾车的路段。至于说我们在一般违规的交通，我们有雷达测速照相，在成功台十一线只有一支，有那个雷达式的四位的这种相机。那一般我们在台十一线啊，过去我们发生过近像今年一到这个四月份当中啊，都发生四件意外，所以说外来的车辆都很快速啊，所以我们加强这个交通执法，目标也就是为了要减少交通事故发生。那至于说我们在执行规划情况，当然我们是依法行政啊，没有说是刻意去对民众啊，我们有什么，但是态度上我们会来检讨。如果说在执法方面，我们的同仁啊态度啊，我想会检讨。在做专案部呢，我们警政署每半年都有统一规定的一个每半年啊，但是我们这次为了要加强这个预防交通事故发生，我们有定一个三个月啊，我们有 A1， 如果说减少我们有奖励啦，就是每三个月检讨一次这样子。是，好，局长，我要的答案就是你们明确的告诉我们百姓，酒驾酒测的地点是在怎样的道路行驶才可以开罚？你刚刚说台十一线嘛，啊不，省道嘛，对不对？现在我的问题就是让你选择，农路要罚吗？社区道路、产业道路，可以吗？只要是公路。可是它不是公路啊，所以我希望说我们能够明确的告诉我们的百姓，你农路也是只要你酒驾就是开罚。社区道路也是一样，是不是可以明确的告诉我们的百姓？一般哈、哦，那个只要说行驶那个像产业道路啊，那个就我们就没有说去那个是不算道路了。对啊，如果说要罚，可以罚吗？可以罚。那个产业道路呢？如果说违规，当然也是可以罚。社区道路呢？社区道路也是道路啊。啊，你刚刚不是说去省道？没有，我是说重点啦、啊、所以说我们在执法方面啦、啊、自己是以易肇事的路段重点为主啦、啊、是，所以说像让我们劝导为宜啊，以前我们都讲过，我们在针对易肇事的路段容易发生车祸的地段，我们加强了执法，而且执法当然我们是显示说我们警察在适当的位置啊摆 pose 摆好之后啊，当然看到警察他会减速慢行都是我们所乐意的，但是我们酒后驾车它可以降低，也不敢记。是是，那就是很明确了哈。只要说你有喝酒开车，不管是农路也好，产业道路也好。产业道路我们就不算，产业上面的山上路啊。有啊，也有发生过这样的情况啊，对不对？那这个我们可以明确的告诉我们的民警，产业道路或是社区道路那个巷子口那样子的。那个我们就尽量要求我们同仁说，
不以欠，就以欠导为不以己发啦，可以用欠导的方式嘛，这可以。那个社区的道路那么小，对不对？尤其是我们原住民到田里喝个一杯的酒，当然是不允许的啦。回来走这个龙路也是被开罚。那我们会加强来要求同仁。对，我觉得要跟民警告诉他们，必须在怎么样的状况之下必须开罚嘛。是，谢谢，谢谢。可以这样子。不要走了农路、产业道路、社区道路，你们都给我们拦截，对不对？这部分少部分，我想会在我们个人来做检查。应该很清楚的告诉他们。是，谢谢，谢谢。可以吗？可以啊，可以。我们可以，不讲了，在这里我们未来要调。是的，是，谢谢。告诉我们的百姓嘛。好。好，那局长，我想请问您哈，有关这个本县哈，我们警察的宿舍，周围30年、40年的这个老旧的这个厅舍嘛。我们如何让这个同仁住的舒适，也可以吸引更多的这个警员来我们台东来服务，这个居住的环境是很重要的。你看看我们这个宿舍会不会那么老旧，局长有没有想过说替这个同仁哈、争取这个建设？我们除了像我们每年哈、当然中央我们警治署我们每年都有报了，但是像今年我们有端山的还在做那个耐震补强工程，所以厅舍修缮部分啊，我们警察里也有便利算现核定啊，我们也有400多万，然后我们各分局啊分摊先给35万，我们在预防这个台风防汛期之后啊，可能有一些需要急需修缮部分啊，我们再来这个照顾我们外勤的同仁。对，我觉得这个宿舍很重要啦，是才会吸引更多的人来我们台东这个做这个服务的工作嘛。这是我们虽然局长你们来我们台东去一年两年，如果你能够争取的话，他们永远会记得你的好。谢谢，整建修缮厅舍啊，也是我们的目标哦，能够有驻地环境非常非常舒适的环境啊，提供同仁办公非常24小时能够上班，这是我们目标，我们会积极来改善。好，谢谢局长，你真的非常的认真，谢谢，在同仁之间哈都在赞美你，局长。谢谢议员。局长请坐。农业处处长。议员好。处长啊，我上一次哈去开了一个这个座谈会啦。是。有这样的信息，这个是海巡署的，也是我们这个农委会的，他是这样，所以我要请问处长哈。我们全省的渔业资源保育区，全省有几个？那我这边的资料我先告诉你，是我们台东是最多的，有19个地方。据我的了解，是有19个地方嘛，在这个公墓里面，我们台东就占了5个，哪几个你知道吗？我们台东第一个从北下来，就是从小港。宜湾，对，然后到富山，然后绿岛，对，绿岛大概可以分的几个状况了。绿岛除了绿岛的前岛就是沿岸了、沿岸以外，另外还有龟湾，还有柴口跟石朗。啊，刚才讲的柴口跟沿湾，龟湾跟石朗，它是大概是500公尺了，啊，一般其他都是200公尺。是，你看我们东海岸哦，就在小马就有了，这个是我们小马。小港这个我的选区啦，还有宜湾，但是我们的百姓哈，我们居住在东海岸沿岸的这个我们原住民同胞，并不是很了解这个政策，是不是我们没有在先导？那公告是有公告，我们县府也公告了。当然一般来讲哈，大概也谢谢议员，因为今天议员你一提问以后，我相信我们的乡亲哈会更重视这个问题。一般来讲，它规定它是有两种保育的哈。刚刚一眼头提到的大概就是九孔跟龙虾齁、它不是说不能抓，但是它的规定，比如说龙虾是20公里以下的啊，体长20公里以下的，或者是九孔是它的那个骨长，那个壳啊，壳长不会超过5公分，对，超过了可以。它的意思就是保育，就是让它那个生生不息啊，永续的，不要说连小大小只都抓了。所以他一般规定是这样，也谢谢议员哈，让我们有这个机会再说明，让更多的乡亲知道这种状况。因为透过议员今天这样问，我相信很多乡亲知道哪个地方有做限制。对，但是像我们原住民，他是靠山吃山，靠海吃海，这样好吗？对不对？限制他没有拒绝你抓，他只是说刚才讲的规定，龙虾你要抓大只，你不要大小只都抓嘛。
20公分以上的，我们一讲保育是针对20公分以下的，啊，体长就20公分以下的。那个九孔大一点的也可以抓了。啊，对对对，他讲了保育就是为了他的永续发展，生生不息，那大小只都抓，嘿。那么处长想请问你，执行这个法令的是哪一个单位？如果违法的话，是哪一个单位在开发？一般行政法会送到县政府，大概3万到15万，嘿。哦，他假如有刑法的话，大概就会送到地检署。啊，一般海上的在处理，那就是海巡。啊，在路上的话就是警察单位。啊，在假如说这在林务局所管的那些，那大概就是他们森林警察。所以我们大概分得很清楚。大部分来讲，就是我们在台中一般就是分两个了，海巡的，就是下海以后就海巡的，然后其他部分。所以你看，一般我们在富山、富宜区经常取缔的，就都是海巡的。是。啊，在路上，那就是我们送警察单位这样。对，这个保育区哈，真的住在我们沿海的地方的，尤其是我们原住民同胞哈，他们真的不了解。是。哎，对，今天讲的应该是，如果能够知道的话，那是最好。所以这个法令哈，还是要去给他宣导啦。我们要经常做这种动作。对对，要不然我们百姓都不敢下海嘞，一看到海巡署就怕了哎。对不对？他一般来讲，你下海他不会怎么样，他只会给你检查大小只啊。对呀、啊，对呀、啊，对。好，处长，谢谢你啊。谢谢。那教育处处长。你好。最近你很热门啊，哈。哦，没有了。好，那我想请问你，最近哦，本县的校长呢，接连发生了意外的死亡事件啊，是，还有家暴上了这个社会新闻的事件，在我们的心目中啊，校长是学校的领导者。是教育很重要的这个模范生啊，哈，他们的言行对这个社会也好，学校也好，家庭也好，影响非常之大。本席的信息是，学校的业务是不是太多了，太繁重了？上级的评鉴呢，也越来越多啊，压力就跟着随着而来了。本席呢，在街上哦，我也亲眼的看到这个校长呢，拿起这个哨子做这个交通指挥的工作，我那个时候愣了一下，是否我眼花了？原来哈、哦，才发觉到校长要做的事情还真多呢。是不是我们行政的能力不足，还是这个领导出了问题，还是校长的能力本来就是不好？高官员，我自己也当过校长啊。是。我们站在校门口协助指挥交通，看顾孩子的安全，这个是校长的本职工作的一环啊。就像我们台东那个新生国中的赖亮珍校长啊，他不管天后状况如何，每天的早上跟下午的放学都会看到他，而且非常的认真。所以我觉得校长如果有这样的作为，更应该要让家长放心哈，有这么优秀的校长哈。校长也要做这个工作就对了啦哈。哦，对，这个是对的哈。那您刚刚讲到说，是不是因为工作量太大？我想工作量大与不大这个部分，应该跟校长有没有这个意外死亡或者是家暴等等，应该是没有直接的关系啦哈。还是属于他自己个人因素哈。那原则上我们还是很期待，就是说校长自己本身的情绪管理啊，对，要很好管理，然后他自己本身的领导能力啊也要有所提升。那这个也是我们教育处这段时间以来一直在检讨哈、啊、我们的遴选制度跟未来的甄选的部分啊，要用什么样的方式来改善好、啊、甚至于在他当了校长之后如何给他支持系统。当然我们现在也特别留意啊，不管是校长也好或者是老师也好，我们也都希望我们的辅师中心啊，不只是辅导学生，也能够开放让我们的校长主任老师都能够有一个窗口，让他们能够抒发他们的情绪啊。有辅导机制这个机构吗？我们教育处底下有一个辅师中心。有谁负责？有没有人负责？有，我们里面有专业的社工师跟心理师，总共有7位人员。是，有没有人被辅导过的？
大人的部分吗？就是老师校长的部分。校长目前还没有。还没有。哎，对。但是还是要注意啦齁。会。对呀、啊、你看这几个月就发生了两件事件。是对不对？我们也很遗憾。还是要给予他们关心啦。是。对呀、啊。尤其是他们的这个生活行为是不是这样子。报告议员齁，因为下班之后啊，那个校长自己个人的言行啊，是要自己有所警惕跟自我提醒啊。那这个部分实际上我们很多事情也都是事后才知道啊，因为他有了一些脱序的现象啊。那所以还是我觉得在这边还是要提醒校长们，就是一个自我的克制啊是很重要的。对对对。好，那第二个问题就是最近啊我们犯罪的年龄也降低了，最近也是有一个什么少年弑母嘛，16岁就杀死自己的母亲，这个自杀的年龄也是降低了哦。所以这种现象是不是我们的社会生病了，还是这个我们的家庭教育松懈了，还是我们的这个学校教育有问题？你是学教育的，你如何看待这个情形？报告议员哈，我们不能否认啊，现在整个社会的价值观确实是有一些偏差，然后我们也看到了很多模仿的行为哈，不断的在发酵，所以这个对教育来讲是一种警惕啊，我们不乐见，也不希望我们的孩子未来是如此。所以我刚刚也跟议员报告说，我们有所谓的辅资中心啊，我们把台东县的辅资中心分成了三个主要的运作机制，去结合哈，主要是所谓三个指的就是按照区域来划分哈，每一个区域里面有专业的心理师、社工员，再加上学校的专任辅导教师、兼任辅导教师，我们主要的目的就是希望能够提早的发现，家庭有高风险的状态，然后这个孩子是需要辅导的，那我们这里呢，未来我跟曹处长两位，我们也曾经讨论过，将来怎么样能够让社会处和教育处在整个家庭的一个功能上的提升，跟辅导机制的部分啊，能够让整个机制的运作啊，提早能够进入，这个是我们未来着手要进行的事情。不要说未来，现在必须现在已经在做了，那未来我们会希望能够把更多的事情的衔接哈，能够做到无缝接轨。对，我们现在哈，我们对我们的小朋友，除了我们要求他们的学业成绩之外，所以他的生活教育还有品德教育，这个也是非常重要的。是，这个是我们非常重视的问题。好，我们谢谢处长，加油啊！谢谢议员。好，谢谢。观光旅游处处长。首先要感谢你哈，我上一次的这个我们这个龙昌国小的这个工作，你很像也都有在持续的在做，是还会持续的在做吗？还是就做一次给这个百姓看一看，然后下一次又消失掉了，又不见了？其实龙昌国小我们这次是有花了蛮多的心思在做环境的整理跟活化的部分，是。那现在也有一直在跟地方讨论说，我们龙昌国小未来的发展的方向要朝哪个方向来利用。那这个部分我们也去跟部落还有跟议员这边都有开了非常多次的会议。那目前就是有两个方式啦，一个就是卫生局有提出是不是未来可以作为一部分作为长照，长照的地方。另外就是现在东莞处有提出来，他们希望是有一部分的空间可以作为部落游学的场域做使用。那这个部分我们会尽快来召开会议来做一个决定。好，龙昌国小要大概要朝哪个目标方向来行进这样。好，谢谢我们处长哈，真的很用心。那处长我先请问你，我们本县的观光产业啦哈，已经形成了这个地方的特色，像我们东海岸就有这个东海岸的金珠国际冲浪场嘛，除了这个地点之外，别的海域可以随心所欲的说我要去冲浪可以吗？
以你的了解这样子，目前我们唯一比较完善场地比较完善的就是我们现在东河的金尊的那个场地，那其他的地方虽然说有一些浪点是适合去冲，可是它相关的设备其实是没有的。对呀、啊，那这样因为我们政府的立场不是非常建议说大家去那个不是有完善地点的地方去冲，因为我知道那些有一些出入的问题会经过私人的土地，或者说可能会造成那个附近的居民有某些环境的脏乱，或者是这种一些困扰的问题有一些存在啊，所以我们是不建议民众到不是政府设的地方去。你看在我们东海岸，我就有几处就可以知道了。台11线 144K 就是都兰桥的那个海口那边也是有人在冲浪，那个离市区是比较远一点哦，还可以。在台11线 130K 东河桥的河口那边也是很脏乱，也是很多人在冲浪，那个离市区还远一点。在哪里？在台11线 100K 哦，大冰桥这个河口，它是靠近这个台11线呢，省道。可是他们着装啊，万喜就在路边呢，这样好看吗？这个是谁要管制哦？那边的居民都在反映，哎，他就想说是不是没有尊重他们，就在那个路上省道那边这样子换洗这样子，你认为呢？谁要取缔这种事情？这个部分我们可能可以多做宣导啦，哦，跟冲浪客可能必须要尊重在地的生活。对，应该要尊重啦，尤其是老人家哈，每天下午早上就坐在这个走廊这里，就看到那个年轻人就在那个桥上面哦，在着装，在换洗这样子，我觉得不是很好啦。好，这我们会来加强宣导。哎，这样子的情况呢，我们怎么取缔呢？这好像没有法令的，没有法令的规定哦。对呀、啊，他们大小便你看随便换洗这样子，哎，没有法令这样子。是不是要找一个比较适当的方式怎么处理是比较好？我们看几个比较冲浪客会去的点啦、啊、齁，我们来去做现刊啦、啊、然后可能要去做一些现场的一个告示啊，或者说宣导。对，我们尽量朝这个方向来做。对，应该要做这个动作啦齁。好，那处长啊，我现在请问你，我们台东有一个转运站对不对？是，哎，这个齁、哦、百姓告诉我们他们要去坐车，他们要进去里面买票，哎，一看那边不是卖票的地方，也不是坐车的地方，他们一看到这个转运站哈、哦，真的，他们找不到坐车的地方，哎，是不是那个标识不是很清楚，对不对？因为那个转运站，我就看到它上面是写旅游资讯嘛，你们义务的空间嘛，是，为什么不写很清楚的指示说，哎，这个是服务中心？啊，乘车的地方就是，你就给他写一个公车处或是什么，真的不明确。好，这个我们来改善。哎呀，你看转运站我们都听不懂，如果是我也听不懂。那一天我就去看了，哦，转运站原来是这样子，百姓都不晓得，以为说转运站是要坐车的地方，要乘车的地方，要买票的地方。是在旁边啦，它有旁边一个。对，尤其是老人家不懂啊。你看那个乘车的地方，它就没有指示的标示嘛，有没有？是，没有。这个我们来加强做指示标示。哎，对对对，这是我们民众给我们的反应。好，好，谢谢我们处长，谢谢议员。文化处处长。也好。处长，你最我们文化处齁、哦、也有做这个我们原住民的文化对不对？是有。哎，这样会不会重叠？你们也做，我们那个原民处也做啊，观光处也做这样子？跟议员报告应该是不会啦。不会啊。因为文化版就是讲求多元并蓄嘛，那文化的多样性会让我们的人类更美好，所以我们台东的原住民的人口占了35%，那台东的七大族群也让我们台东的文化呈现更多元、更丰盛的面貌。我们觉得我们是很乐意，也很欢迎这样来处理文化的。处长啊，这个文化，你解释一下什么叫做文化，尤其是我们原住民的。文化在教科书的定义是人类生活的总称、啊、是是。我们可以分成三个层面，一个是物质文化，
一个是精神文化，是一个是制度文化。制度，那我们原住民的文化呢，在你们这个？是在我们在参与、在了解、在辅导，我们都很把原住民文化是包容在里面。那我们原住民的这个艺术家呢，应该也是你们是属于你们文化处在处理哈、哦。其实，在我们文化的业务里面哈、哦，特别是在表演艺术跟文创这个领域，原住民的表现是远胜过我们汉族，特别是去年跟今年。去年我们到台北的松烟，今年到台北的华山，都是文创的博览会。那我们发现，我们带去的90%。都是原住民的工艺家，那我们原住民的人才还真多，表现很杰出、哦、就是要培养哎、欸。对，表现非常杰出。是那处长，那我想请问你，最近文化资产保存法正在修法，你知道吗？我知道，那你解释一下。过去两个礼拜在立法院讨论的很多，那这个业务一般来讲很冷门，但是议员能够关注到这个新闻，我真的表示非常敬佩。是，它特别里面有九大修法的方向，其中有一条跟我们原住民特别有关，它特别指导说关于未来文化资产的保存，那由主管机关会同原住民事务的主管机关共同会商之，也就是说过去很多原住民族的立委他们表示说古迹啊、历史建筑啊、文化景观啊，这些概念基本上都是从汉人的角度去思考，很难完全比照到原住民的文化，所以这次修法里面特别把这个条文加进去，那未来在古迹历史建筑遗址文化景观的指定跟公告上面一定要透过文化部跟原民会的协商。我们原住民有没有古迹在台东？目前我们的历史建筑里面哈，那像资本天主堂啊，是这小马天主堂都是，那遗址的部分我们有国定的八仙洞遗址，还有我们的卑南遗址。是。那八仙洞遗址目前27000年还没有办法从体质人类学的标准跟角度判定它到底27000年前到底它是不是原住民，但是我们在香南遗址里面不可否认它跟原住民是有非常密切的相关，关系的大概800到1200年左右。 是。好，那我们处长哈、哦，对这个艺术香香，我们原住民最近也是做的不少哦。是。那艺术香香通常我们是以表演艺术为主，那表演艺术在台东我们可以从这次的全中运的开幕典礼看到，对对对，我们台东推出来的原住民的表演艺术让外县市都非常惊艳，是是，所以我会持续来推动艺术香香，如果有机会到东河新港这部分也请议员都给我们指导关心。哦，好，我们处长很认真哈、哦，我还以为说我们这个原住民的文化是在我们原住民处嘞，原来是在我们文化处。也谢谢你啊哈、哦，不敢，谢谢处长，谢谢，感谢你。好，请坐，谢谢。那我今天的执行就到此告一个段落，谢谢各位辛苦了。哎呀，谢谢刘淳哥议员，你是到今天为止最受欢迎的，应该是。好。我们今天的会议到此结束，下午是分组审查及搜集资料，散会。